很荣幸今天做有关于健康与饮食的报告。我今天准备了100多张的幻灯片，那所以要分成4个段落来讲。我的题目叫做饮食与健康。我们的人体的健康真的是来自于很多的毒素，可以都称为自由基啊。那自由基当然有我们外面的紫外线，就是辐射线、香烟等等，空气污染，还有我们体内也会产生这些很奇怪的东西。就单单最常见的就是一个氧、一个氢加一个电子，就是这个在搞怪了。其实原理就是这个，我们人体都是这个构成的。可是这么简单的分子，就是我们老病死的原起啊！这个毒就是这个东西。好，我开始介绍什么叫做自由基的毒素，分体外的毒素来自于什么呢？环境污染。以前当然环境更好，现在100年来很多机车的废气、油烟、香烟、工业废气、废水等等，包括太阳、X 光、微波炉、核能等等，这些化学治疗，这些都会产生一种过氧化的分子。那这些东西我们发现会经由食物链的浓缩作用，从大地围城跑到植物，进一步跑到饲料，动物吃进去，最后累积在动物的上面。那因为这个大部分都是有机物，所以动物性的脂肪会累积很多，那人再把它吃进来，结果这些毒素就进到体内，造成我们很多病的来源。大部分最近癌症很多是因为这样，环境污染。可是我们还有一个体内自己会制造的毒素，来自两个大地方，一个是大肠里面的肠道腐败菌，会制造这么多毒，氨、硫化氢、吲哚、丁苷、腐肉、尸毒、神经碱，这个会产生一种病叫做肠漏症候群。这种病在动物性饮食吃很多的人很容易发生，而且都不晓得什么原因。最后有一个叫做细胞的线粒体，这个是人的细胞的发电厂，能量的来源，这是不得不造的恶。它制造能量的过程会产生它的废物，叫做超氧分子，也是自由基，很难去除。但是我们发现吃素的人可以快速的排除这些超氧分子，所以比较健康长寿。这个就是我今天要讲的重点，动物性饮食的坏处，肠道腐败菌，这个比较难懂，留到最后来讲。好，我们先讲动物性饮食。我今天第一个要介绍动物性饮食的种种坏处，第二段我要讲肠道菌跟健康的关系，我会提到肠漏症候群，还有治疗这个病的一种东西叫做寡糖。寡糖是什么东西，我会慢慢讲。第三部分我会讲我们线粒体制造的自由基，这个真是细胞老病死的源头，真的是从这里开始。最后既然晓得这样，我要跟他介绍怎么排毒的饮食，抗自由基饮食。我会提到很多医学的专有名词，超氧歧化酶、微量元素、谷胱甘肽、多酚类、糖脂营养素、小分子水。大家在这一辈子假如饮食上能吃到这些东西，要活90岁、100岁绝对没问题哦，真的很长寿。就是这第4项问题能不能接触得到。好，我们进入第一个大纲，动物性的饮食的坏处。我要讲癌症的真相，这一本是很有名的，我们外科教科书叫 Sapiston， 他提到大肠癌与饮食的相关性，特别提到英文的 A diet mostly from animal source， 中文叫做高动物性饮食。大肠癌与高动物性饮食息息相关，这个早就知道了。所谓的动物性饮食包括肉、蛋也是、奶也是，这些会污染很多致癌物。那很多流行病学的研究，这是从流行病学的研究发表的文章，发现大肠癌的死亡率与那个脂肪的消耗量成正相关。像泰国、哥伦比亚、萨尔瓦多、巴拿马，所谓的第三世界国家，这个人民平均消耗的脂肪 的那个量很少，所以他们得到直肠癌死亡非常低。大家看这里，
加拿大、纽西兰、美国、法国，他们的肉类的消耗量非常高，死于肠癌的机会会高，所以油脂吃得越多，直肠癌的机会越高。不仅如此，现在有四种癌症跟这个油脂息息相关。第二名就是乳癌，乳癌跟大肠癌的致癌物很像很像，同样的正相关，吃越多死亡越多。还有一个就是男人的摄护腺癌一样越来越多，还有最近的肺腺癌也是这样。为什么这样呢？这里有一个很有名的，不是只有癌症哦，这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调查挪威的那个死亡率。二次大战之前生活很好，大家很会吃油，挪威的人平均每人每公斤吃这么多，相对的1938年他们死亡率很高，后来二次大战德国占领挪威，物质缺乏没什么吃，死亡率也下降，战后大家又开始猛吃，死亡率又增高。 这是很有名的一个研究结论，就是说动物性油脂的消耗量与死亡率息息相关。那为什么动物性的饮食会很容易得病，很多毒素呢？我就从癌症来讲三大原因。第一个就是动物性饮食会因为环境污染累积很多环境致癌物。第二点，动物性饮食我们一定要烧烤煎煮嘛，在这个过程因为特殊含有的氨基酸会产生致癌物。第三就是添加物，动物性饮食要保鲜加的亚硝酸盐，这个很致命的亚硝酸盐会转成致癌物，大概是三个道理。我先讲环境污染，环境污染最可怕的就是这个世纪比较有的化工产生的东西，叫做戴奥辛，被称为世纪之毒。我们发现动物性的食物污染大量的环境毒素，叫做戴奥辛。戴奥辛是会经由食物链逐渐的，刚刚讲的从微尘、藻类、微生物累积在植物、土壤，然后动物从这个饲料等等再吃到动物，慢慢累积在动物的脂肪，人类再把它吃回来，结果吃到很多环境污染的戴奥辛。戴奥辛是很强很强的那个毒素，一公克可以毒死1800人。那这个要怎么比较？我讲一种毒素叫做cyanide氰酸钾。氰酸钾就好几年前那个毒蛮牛事件，有人在那个蛮牛的那个毒的果汁加了氰酸钾，不是毒死很多人吗？拿那个很毒的氰酸钾跟戴奥辛比，真的是小巫见大巫。一公克的氰酸钾才能毒死45人，你看看戴奥辛是它的几十倍。那戴奥辛的构造就是图片这个东西，两个苯中间两个阳串起来，这个叫做联苯，反正有这个构造都不太好，旁边有四个氯，多氯联苯，就是多氯联苯这个化合物在我们那个常常会碰到，包括我们假如有看报纸，那个报纸上面的油墨就是多氯联苯，所以看完报纸手黑黑的，一定要洗干净才能吃东西，不然一点点都会累积这种可怕的戴奥辛。那戴奥辛主要的来源都是废弃物燃烧，废水燃烧，我们汽车也是废气，也是燃烧汽油的燃烧，医疗废弃物焚化，还有很多要耗很多能量的那个造纸厂、水泥窑、炼铜，尤其是烧煤、火力发电厂旁边通通是戴奥辛，垃圾的燃烧。所以我们在火力发电厂附近的台湾的很多地方，像林口啦，我们的大肚溪出口的那个火力发电厂啊，还有高雄那个火力发电厂旁边都污染很多戴奥辛，造成成凶不及的一些污染事件。这个戴奥辛的污染新闻很多很多，最有名的是1967年，这是世界上最严重的，意大利的一个那个农药工厂就是巴拉圭爆炸，那巴拉圭就很厉害的戴奥辛，你看死了好几万只牲畜。那这个是影片，民视新闻台，我们彰化地区那个很多炉渣倒在那个沿海，污染了很多那个海边的那个保护区，那个很多候鸟啊都受伤。这个是德国某一个地方戴奥辛污染的这个饲料，结果养的8000只鸡通通要宰杀。那香港最近的，这是网络上的，就是上个月14号。他们调查香港的食品安全中心，发现
香港人吃的所谓的垃圾里面，超过 66% 通通污染带澳新，其中以桂花鱼跟那个还那个养的那个蚝最毒。那台湾最有名的带澳新污染事件，就要数这个2009年10月4号，在台南鹿耳门有一个中国石油的台检厂，台检安顺厂，它这个工厂产生的那些污泥哈，整个堆在整个那个河川，造成几十年来很厉害的带澳新，后来被举发。这个是经济部纠正经济部被监察院纠正的公文哦，写了很多。这是台湾最有名的带澳新污染事件。那这个带澳新污染事件在台湾各个地方层出不穷啊，像这个，我们彰化带澳新有个火力发电厂，污染的很多鸭塞的，你看要把3000只鸭杀掉，那产的15万颗蛋通通要销毁，这个都不能吃，这个吃的一定会致癌。那这是当时彰化县农民在抗议 的那个新闻事件，可能大家都忘掉了。这个图片是，我们林口巴黎那个养的羊通通受到带澳新的污染。啊，这个是也是彰化那个带澳新污染的那个农田，那个跑到花生里面去也不能吃。哦，这个也是说高雄那个带澳新污染的养鸭场，到处带澳新无所不在。可是难道我们的环境致癌物只有带澳新吗？太多太多了，数不清啊。那带澳新这个是美国北美的调查发现，带澳新污染最严重的就是牛肉，再来是牛奶、鸡肉、猪、鱼、蛋，所以肉蛋奶不能吃，就是这样，奶也不能吃，污染很严重。空气就有，因为都污染空气吗？土壤最少，那种出来的植物花生也会污染，不溶于水。你看带澳新的污染这么严重。那我刚刚讲过，我们环境来污染物就是这样燃烧，垃圾就飘出来，这些带澳新就在空气飘出来，最后都会掉到我们的土地，污染的这个土地种出来的草牛吃了就跑到牛身上。可是我们下雨会把这个慢慢冲到我们的河川里面，所以这最可怕的就是河川。我讲的不是只有带澳新啊，种种工厂制造出来的致癌物这么多。结果美国人调查，除了带澳新以外，硝基类的还有 PCB 这种化工产生的污染物，把它累积起来，最可怜的就是淡水鱼。淡水鱼真的不能吃。再来就是动物的奶油，因为我刚刚讲过，这个都有机物通通会溶解在奶油里面。啊，其他就大家看看，热狗、起司能不吃尽量不要吃哦。豆蛋奶、冰淇淋也是牛奶做的哦，人奶也是哦，牛肉、海水鱼、猪肉、鸡肉、蛋、肉蛋奶都是很高。再来牛奶，因为牛奶稀释掉了。包括素食调查都有最低，所以目前这个整个大环境之下，素食者污染最低，还是有污染的，没办法，这个是比较糟糕的。现在的环境真的很糟糕，到处都有这种我们环境毒素的污染。那台湾就是这么可怜。这个是很有名的，我们以前卫生署署长带领的台大公共卫生系调查的陈建仁博士调查的，这是他发表的文章。他的结论就是说，台湾的癌症通通集中在西部河川的出口。这个肝癌什么癌这么多，通通在河川的出口上多，通通在河川的出口。你看宜兰、花莲、台东很少，因为这污染很严重。比如说，打个比方。我们的大甲溪上面有一个武林农场、梨山什么农场，你看每年好几卡车的农药就这样再上去，农药就是带药性哦，然后喷洒农药流下来。我曾经统计过，我做医生30年了，开过的那个大肠癌、直肠癌大概快要6000例了。我的病人住在大甲溪沿岸的，从梨山、东势、托谷、九庚啊、荒原，加迄个外面，我有统计过，要啊500个啊，500个，
500个，我一个人开这么多，在这个大甲溪沿岸，其中我的最年轻的那个14岁的病人就住在头骨土牛这边，在细会国中2年级就死了。那的确在中南部，因为早期中南部自来水真的没那么多了，都喝这里的水，早期的自来水不普及，只有城市才有，所以中南部住在海边的那个癌症真的很高。大概2年前我听闻到那个看那个电视，就是民视一言堂特别去调查台西美寮这边的那个情况，发现这边的癌症这么多，他们去访问，就一条街没有几户，11户的人家里的人得癌症，其中7户的人都已经往生了。那访问那个阿伯啊，美寮那麦寮那边的阿伯啊，他说也不知道啊。那个风啊，吹这边雨下来，我捡的那个青菜都黄去啊，那个青菜就黄掉了。那除了带药锌以外，还有一些化工的东西，不知不觉加在里面，会污染我们所谓的三氯砂。三氯砂是什么东西？大家都会碰到，每天要刷牙、要洗脸、要那个，就是所有的一种抗菌剂。广泛的加于香皂、牙膏、漱口水、洗手液等等这些我们的清洁用品。里面的三氯砂，三氯砂是什么？二氯苯氧氯醌，它这个会跟我们自来水的氯产生那个带药锌，就是这个三氯砂就是这个。你看一个苯，一个氧，也是连苯，三个氯，跟这个快要接近的。那个带药锌是2个苯，只差一个氧，所以三氯砂跟带药锌会互动的。所以可以的话，自己可以掌握的话，请尽量用天然的，不要用化工的这种。你以为一点点没关系，又不是吃进去，可不是这样哦。头发洗头发，那从头皮皮肤吸进去，洗澡沐浴乳那个都整个涂在那个我们的皮肤，皮肤会吸收这个药品的。那你长期这样天天用年年用，这个是很可怕的，三氯砂一定要小心。好。除了环境污染以外，我要提到我们在研究上发现大肠癌跟特别的肉类很有关，有两种肉类，这是英文，这个是鱼，蛮低的 poultry 叫做家禽，鸡鸭鹅，有两种肉最可怕，这是英文的，一个叫 processed meat 叫做加工的肉，一个叫做 red meat 红肉，发现这两个肉吃下去不得了，得大肠癌的比例比其他倍数增加，这个是来自于几十篇的研究，这个已经发表了，这是真实的事情。那我们就奇怪了，为什么加工肉啊、红肉怎么这么会得癌症呢？我们解释给大家听，这个红肉啊，你这样烤啊，直接这样炭火上烤、加热、煎炸、油炸，会产生两个致癌物，一个叫做多环芳香氢碳合物，这个是苯基嘌呤最有名的 benzylpyrene。第二个叫做异环胺，我讲一下苯基嘌呤。苯基嘌呤在早期是18世纪初在英国伦敦，他们有用生煤把它炼成煤气，煤气就供大家使用点灯。结果发现后来这些煤气工厂的工人都得很多癌症，才发现里面有这个成分 benzylpyrene， 这是 benzylpyrene 早期就被晓得是致癌物。另外还有一个就是香烟，我们抽烟的时候不是燃烧吗？不是尼古丁哦，那个滤嘴里面有黑黑的那个东西，烟焦油含有很高的苯基嘌呤，所以苯基嘌呤这个化物很早就被晓得是致癌物，香烟会产生，还有那个煤焦油会产生，就是薄油了，电马杆那个。可是大家不晓得，肉类这样烤也会产生同样的东西，还有另外一个叫异环胺。我们肉类红肉特别有的氨基酸特别高，植物很少哦，就是这两个，就是动物特别高的氨基酸，我们豆类啊什么也有氨基酸，可是就是没有这两个很讨厌。红肉尤其是红肉里面有两个氨基酸特别高，英文叫做 L-phenylalanine， 构造就是这样一个苯，就是这种构造，中文叫做左旋苯基丙氨酸。另外一个好像也会变成苯，英文叫做 creatine， 中文叫做肌氨酸。红肉、羊肉、牛肉、猪肉这种红肉
里面的这种氨基酸特别高，这两个氨基酸只要加热就好，烧烤、炭烤、油炸、炉一蒸，就会产生这个东西 ，aminoaminidazole， 英文简称 PHIP，FIP， 构造就是这样，就是这两个氨基酸你只要加热就变成这个样子，这个很可怕，这个叫做异环胺，这个会致癌的，这个会产生肝癌，会产生乳癌，会产生大肠癌，什么癌都会，那你就把它吃进去了。那这是我们医学的研究，我们就来实验吧。烤牛排、烤羊排、烤猪排、麦当劳牛肉馅饼、肯德基、培根，这些肉烤一烤，你看会产生我们测量出来高高低低的各种各种的致癌物，所以把它换算，大概你吃一公斤的烤牛排，大概等于同时吸了600只苯基嘌呤。一只烤鸡腿就是80只，哦，你这样吃下去不得癌症才怪。所以说，你看这个烤鸡，我常常这样讲了，麦当劳啊，滴滴杯啦，肯德基继续啃，我们的大肠还开不完呢。真的是这样，这种烧烤的问题很严重。另外，除了肉类以外，我们植物也会。淀粉你把它高温油炸也会变性，产生一种丙烯氨基化合物，英文叫 acrylamide， 像一包炸薯片含有的丙烯酰胺很高，丙烯酰胺。所以你假如小心一下，你去美国超级市场买那个桶装的薯片，你注意看，它会列出 acrylamide 的那个几 ppm 丙烯酰胺，尽量可以的话不要炸了，不要炸，不要烤。再来，这是很可怕的加工的肉。因为肉类要保存，像这个是火腿嘛，哈，这哈姆、香肠，像这个火腿可以吊很久都不会坏嘛。我常常称这个是猪的木乃伊，猪的木乃伊。他们加的什么防腐剂？这是猪的木乃伊啊，加的硝酸盐。为什么加硝酸盐？保鲜而已啊，细菌都没有办法让它腐败。特别在香肠、腊肉、火腿加的好多。那这个。很可怕的这个化合物硝酸盐跑到我们大肠里面，那个肠道菌会把它代谢成一个很可怕的东西，叫做氮亚硝基化合物，英文叫做 N-nitrosyl compound， 这个是比代奥辛最毒的，目前是最毒的。我们一些做动物实验让动物得癌症都用这个把它弄成癌症，除了人类以外，动物也会得癌症。这个亚硝基化合物，这个最可怕，这个都已经事实了。那我的那个14岁的小朋友死于大肠癌，就是吃香肠的，因为他小学嘛开始吃，下课就在学校门口有那个以前早期有那个弹珠有没有？那赢了就牙签插一个香肠就吃了，他天天吃啊，14岁死于大肠癌啊。那关于这种小孩小朋友怎么会死于大人的癌症呢？真的是，当然是基因的关系，最重要是吃了太多致癌物，包括我们台中农总最年轻的乳癌患者死亡，12岁，住在彰化，也是因为从小就吃那个麦当劳，因为父母都在外工作，阿嬷抓天天为了安抚他，每天就这样吃，从小吃到大，12岁乳癌化作死亡。很可怕，就是这些东西，请大家不要吃。不过大家注意看哈，已经特别广告，它不加硝酸盐，可是怎么防腐我都不知道。香肠、腊肉，像这肉松，讲到肉松，我讲一个故事。我的同班同学，目前是长庚大医学大学的教授，就是林口长庚也是做我这一科的。他曾经调查林口长庚大肠直肠癌病人的食物调查，那几百样就是这样问卷，然后去电脑跑，结果林口长庚的大肠直肠癌病人里面吃的第一名最多的食物叫做肉松。那时候为什么最多？我跟你讲，英文叫做 meat powder， 好像肉的粉嘛，里面这样烧烤，你看每个表面积沾染了多少的异环胺啊，致癌物，这些很可怕哦，真的不能吃哦。不信的话，我给你看，我真的去超级市场拿一包来看，这是牛肉干亚硝酸钾，虽然很少的0.77%，0.07%，可是还是有啊，乙二烯酸都有。
再来买一包亚硝酸盐，这是500克亚硝酸盐，每个都有加，因为保持180天，半年不会坏，保证不会坏。可怕，这个请不要吃哦，这个真的很可怕哦。那吃了这个东西就会得大肠癌，当然其他癌症会得。我用一个影片给大家，动画给大家看，大肠癌是怎么一辈子是怎么来的。好，这是我们的大肠，我们大肠里面很多黏膜，黏膜是很多腺体组成的。大家看这个黏膜里面就是一个沟键一个沟键，每一个井就是好多好多小小粒小粒的，这个是黏膜细胞，好几颗构成一个大肠，里面会分泌黏液。那接触到这个粪便很容易突变，那我们大肠的黏膜的细胞分裂很快，6天会分裂一次。启动当然由细胞里面的细胞核的染色体，待会我一个动画更漂亮会介绍这个染色体。然后它6天会分裂一次，所以因为很容易分裂，很容易受到这个环境的致癌物影响。那我们现在知道这个刚刚讲的那些分子啊，致癌分子、代奥辛啊等等，就是会加速不正常的分裂。使它加速，就是这些像代奥辛啊、异磺胺这些很特殊的分子，那现在已经这个只是分子哦，很小哦，会跟细胞膜上面有一个接受体，我们叫酪氨酸动态酶，一结合的时候，立体构造改变，然后漂浮在细胞膜的两个改变构造的不小心碰在一起，就会延伸出很多讯号出来，都是磷酸化的讯号。啊，这个都已经科学都知道，这个名称都知道，经由6个，1个、2个分子，第3个分子，这个次序也知道 ，pass 到第4、第5、第6个分子，把它讯号带到我们的细胞核，通知 DNA， 那进入我们的细胞，细胞很构造就是很多管子，纳米构造。然后从中间有一个细胞核，细胞核有一个窗口进去核酸，里面是另外的世界，里面都是螺旋状的染色的 DNA， 螺旋状的都很稳定，由这个黄色的稳定蛋白质结合起来。那个讯号进去做什么呢？开始启动很多的酵素，开始把分解，把双股的 DNA 自动拆成单股，那一条就变成2条，那每一条再 copy。自己结合对应的核苷酸，最后开始2套了，细胞就分裂了。意思说，我们吃的这些东西会刺激它分裂，但是我们人体有一个节制的构造，分裂50次左右、60次左右会自己凋零死亡。那癌症就是这一群不会凋零的，2个、4个、8个、16、32、64、128，就一直这样长。那个接触到这些致癌物，长到一个 size 一个大小的时候就长不下去，因为这它营养没有那么多啊，你也要一些物质来供应它生长。所以一般是多大呢？0.2公分，到了0.2公分就长不下去。这个时候，癌症癌肿瘤要继续长下去，一定要跟我们的身体接瓦斯、接电、接自来水，它会分泌一种分子，我们叫做血管增生因子，刺激人体的微血管细胞增生，沿着讯号来源长进去。就是所谓的抗筋啊，血管新生，这是很要命的一步骤。肿瘤遇到这一个步骤就不得了了，血管把它长进去，原来没有血管哦，结果我们人体乖乖的长血管进去来喂它，一发不可收拾，如鱼得水，长得好大好大。肿瘤长到相当大的时候，这个新生血管也变得很大条，我们的肿瘤就会溜出去。肿瘤乖乖长在那边不会害人啊，可是这个跑出去才可怕。癌症就是会转移的，不会转移的就是良性肿瘤，这个会跑出去的不得了。刚开始是跑进去几颗没关系，刚开始我们的人体的免疫力还很好，大部分会发现这个癌不同的癌细的细胞，这个是异类，会经由免疫系统把它消灭。可是总有一天有漏网之鱼，从大肠经由肝门静脉，最容易跑到肝呐、啊。我们肠癌最容易跑到肝，跑到肝脏的时候。肝脏的免疫系统又没有察觉它，让它活下来冒出来，就是产生所谓的肝脏转移。癌症最可怕就是这样，它的细胞到处乱长，到处把我们人体破坏掉、哦、乖乖的长那边不动的话都是良性的，会转移的才是恶性的。第一节课讲完了，就是说我们由于近几十年来各种化工、石化工业等等，制造很多致癌物，
污染了我们的环境，你吃动物性饮食吃多的话，会得到很多这种可怕的病。第二节课我要讲肠道菌，肠道菌是跟健康也息息相关，这是另一个道理，大家注意听。这个要感谢这位人，我们有这个知识来自于这位诺贝尔奖的得主，一个俄罗斯人，叫做梅奇尼可夫，1845年到1916年，他怎么发现的？他是1908年的诺贝尔奖得主，100年前呢、啊。他是研究乳酸菌，被称为乳酸菌之父。他发现怎么发现？一定观察到不寻常的事迹才发现的。他年轻的时候曾经到南斯拉夫，南边的斯拉夫旅行，发现当地很多长寿的人，百岁人类，结果跟莫斯科地区差很多。那一定有不一样的地方，饮食是不是有不一样？他发现南斯拉夫长寿的人都，当地人都吃一种发酵乳，就是牛奶、羊奶，让它酸化、酸软、酸乳。结果发现，发酵乳里面有什么？有一种乳酸菌，对人体非常好，可以延长人民的寿命。所以因为早期100多年前发现这个，得到诺贝尔奖。啊，他的论文里面讲了一句话，我觉得蛮准的。他的英文叫做 "Death begins in the colon"。什么意思？人类的死亡从大肠开始启动，也很对哦。那关于这个知识后来传到亚洲，比较有名的是这一位，叫做养乐多之父优格，养乐多 Yogurt， 就是这位希罗他神社代田年，他是京都大学的医生，1930年，也是70-80年前，日本京都大学的医生，发明出这个健康食品叫养乐多，大家都一定有喝过。那因为这个知识是来自于30几年前梅奇尼可夫在南斯拉夫的发现，所以他命名这个养乐多，命名叫优格。优格是怎么来的？跟大家解释 ，Slavia 叫斯拉夫，南斯拉夫就是南方的斯拉夫，俄罗斯文叫做优格，所以他命名这样，优格是这样来的。大家了解一下。那后来近代的1972年，这个东京大学的微生物系教授光冈之子博士很有名很有名，但目前已经退休了，人还在。他是研究同样日本人山梨县往原村特别长寿，他当时去那边研究，发现那边真的都是长寿的老人。那在那个乡村的门口，我看到一个欧力上，健步如飞，用种从那个村庄跑出来。他把他拦下来问说：“欧力上，我说你为什么这样慌慌张张在跑啊？你几岁啊？”他说：“他已经85岁了。”啊，你为什么这么慌张在跑呢？他的回答很妙呢，大家听听哦。那个欧力上跟这个光冈之子博士说：“哈，因老母牙齿要被他拱了。”你看你老母几岁？100多岁哈。那后来光冈之子研究，同样东京住在东京的老人，他的粪便里面的好菌很少，长寿的老人里面的好菌比非得氏菌非常的高，所以写了好多书，我们台湾都有翻译，肠内的革命啊，等等，不生病的关键是肠道啦、啊，老化的原因在于肠啦、啊，优若如让你一辈子健康，通通在讲这个事情。后来一个很有名的新谷弘史医师，信雅神社，他也写了好多书，都有台湾都有翻译，《肠道健康法》《不生病的生活实践篇》《新谷医师的餐桌》《不生病的生活》。这位医生很有名，他是内视镜，我们大肠镜内视镜全世界第一个发明的者就是他，他发明的很有名，新谷弘史啊，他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请我跟他同台，这是在我们母校台北医学院演讲的时候的合影的照片。那在台湾还有一个很有名的阳明大学蔡英杰博士也写了很多书，都是在讲这一类的事情，长命百岁，肠道学院最新就是能健康延寿的，肠道保健才是健康养生的重大关键，这个都对都对，这个一定要保健，那你不能没有尝试，这个都在讲，等一下我要跟你们讲的，这是在讲什么呢？
在讲这个肠道菌。遍野正吉，这是一个日本的博士，就是蔡英杰博士的师兄。蔡英杰博士就是去他这边研究的。这个遍野正吉一辈子就在研究大便而已，我们称为便便博士。他真的，这个日本人做学问真的很严谨，他一辈子都要求全世界不管什么年龄，不管什么地方，通通把大便寄给他。那附带当然要写一些问卷，然后他研究小孩也好什么，他到各个地方都请拜托日本人或什么人把便便寄给他，把便便寄给他，他就这样研究分析里面各种便便的细菌，结果才做出这么宝贵的一张图。横轴是从出生开始，第一个阶段的断奶，那长大老了哦，跳得好快，时间跳得好快。数目也是这样，出生是零，一万的细菌，100万，再加100倍变1亿，再加100倍变100亿，再加100倍变1兆。所以这个是时间过得很快，数目增加很差的一个状态。我们人还没有出生之前，还没有吃奶之前，在我们的大肠什么细菌都没有，是零。出生那一刹那开始哭，开始吃奶的时候，有一种菌长得非常快，一下子就长破罩的，没有几天。第一种菌叫很有名的，叫比菲德氏菌，比菲德双叉杆菌。还有一种菌也长得很快，叫做乳酸菌 ，acidophilus 乳酸菌，所以被称为 AB 菌就是这样。其实不止这些了哈，可是这个变化一直到断奶，就是不再吃奶，除了吃奶以外还吃其他的杂食。这个时候你的大肠就会长出其他的菌。以三大类最多，一个叫做类杆菌、幽杆菌，还有厌氧链球菌，不管它，这个是不好不坏的，也会长出一种坏菌，是红色做代表，慢慢的增加，这个叫做胃室缩菌，这是代表，意思就是说，出生没几天开始断奶，杂菌就产生了，渐渐的坏菌随着年龄增加而越来越多，大概他遍野正吉做这个图，你要花了好多他的研究的精神。那这个在说明什么呢？为什么 AB 菌 Acidophilus bifidus 这个菌这么重要呢？被称为原生。什么叫原生？妈妈给你的，你就出生那一刹那，那长到你肠道的那个细菌，每个人都不一样，因为你每个妈妈给你的不一样，这个就是跟你的免疫系统有关。这些细菌真的在你的大肠住下来的，我们被称为人的清道夫。为什么要清道夫呢？主要是这些细菌很重要。什么重要呢？酵素了。这些有益菌一定要有酵素，它会分泌酵素，在大肠清理很多废弃物，所以叫做清道夫，把它分解很多东西，很类似这样。大家假如注意一下，旧式的那个化粪池，化粪池是很脏，里面很多细菌，可是注意，大家注意哦，从化粪池分解出来流出来的水是清的。因为谁的功劳啊？就是这些细菌的酵素。那我们大肠一定有这些好的细菌帮我们分解。不仅如此，假如缺乏这个细菌，你会还会缺乏维他命，因为这些好菌还会制造维他命 B 群、维他命 K， 这个都已经证实了。所以我们大肠假如没有这些好菌的话，你会生很多病，因为假如没有好菌，就刚刚讲的那些红色的胃室缩菌、坏菌，就是这些东西。那我们发现，随着年龄越来越大，遍野正吉统计，好菌一天一天少，剩下这么少，那坏菌越来越多，都四分之一都是坏菌。那重点是，为什么我们年纪长大会什么有益菌会消失？原因很多啦，焦虑什么都有，可是最重要的是饮食，其中吃太多肉了，肉类的蛋白质，因为坏菌的营养通通是氨基酸，好菌的它必须的食物都是糖类、多糖类，坏菌都是消化那个肉那个蛋白质、氨基酸，所以会产生这样。因为你吃了很多肉，为什么呢？肉类都有打抗生素，我们的好菌会死光光，留下的坏菌太可怕了。长期吃肉的人，等于长期在吃抗生素。我们肠道的原生有益菌就被消灭了，那你以为没有细菌？不是哦，好菌不见了，坏菌、腐败菌就增生，而会产生很多疾病。
那这个你看，这是我们彰化养猪的小猪，好可怜，一出生没多久就要打针。那这个是打荷尔蒙。说到打荷尔蒙，我们现在这个鸡很可怜，出生两三天就开始打生长荷尔蒙，24天就可以变成炸鸡排。真的，我问过，我有病人在大坑养这个，24天都用不啊。鸡生出来打这个针，24天就可以卖了，因为长得太怪了。这个小鸡只是那个肉长得很多，可是它的脚没有办法长，结果那个体重重到把它的两只脚，那个脚好细，那个整个鸡拿起来脚都细细的，做温柔没惊，那种鸡都不会，反正要杀，每一只鸡都不能动，都蹲在那边，那这样被虐待。那个养鸡大家去大坑看看，每一只鸡都不会走哦，都是蹲在那边，因为太重了，身体长太快了啊，两只脚都瘦瘦的，都稳的蹲在地上这样吃饲料哦，24天就可以卖了。前一阵子还有一个新闻嘛，台湾人每天吃的炸鸡排，把它叠起来都比101石洞的101还高啊，好可怕。那为什么会这样？这是证实的，这是民国94年。联合报头版头条，滥用抗生素饲料里面，他们那个养殖业者打了太多抗生素。为什么这样打呢？是有一个讲法了，就是打抗生素可以提高饲料换肉率，多少饲料可以换多一点肉的率，就是商业考量呢。结果这些抗生素以益害良多，会使我们的吃太多肉的人大肠不是长好菌了，好菌都被抗生素杀死了，长这些腐败菌。这些腐败菌很可怕，它消化肉类，把氨基酸代谢成很可怕的毒素，就是这个氨基酸被这些细菌代谢，就是产生氨、硫化氢、对甲酚、硫酸吲哚酚，这个是造成我们肾脏坏掉的东西。肉吃太多，肾脏会坏掉，就是这个东西。定肝也是腐肉湿毒，为什么要湿毒？肉类吃一吃就尸体嘛。然后我们大肠就变成我们坟场，我们那个动物的坟场，在这边腐烂产生的东西这么毒，那这么毒的东西每天泡在我们大肠，大家以为没事，是因为要感谢一个肝，因为我刚刚讲过，所有的大肠里面的东西都会从黏膜吸收，然后跑到静脉，最后跑到肝门静脉。年轻的时候因为肝蛮强的，一直解毒。总有一天解不了毒的时候，渐渐的大肠里面的这些毒素，吃太多肉的人产生这么多毒素，就会伤害到肝脏。那光刚之子博士有研究，这些肝脏虽然是受伤了，可是这些毒素会漏过肝脏，解不了毒就跑到全身体循环，到处跑，最后会产生一种病，叫做肠漏症候群，就是中毒了。光刚智志博士说，这个叫慢性自我中毒，造成你死亡、生病、老化的原因。很多人是自我中毒，毒素。那这些肠漏症候群、慢性自我中毒，就是被这些中毒，氨、硫化氢、吲哚、定肝、腐肉、湿毒，大家肉吃太多的人，粪便就是这种恶臭的东西。这些毒素刚开始初期的症状就是便秘。胀气，因为这些毒素会使大肠、小肠的蠕动变迟缓无力，所以中年以后，足多人必给脚痛，就是累积的这么多毒素，然后便秘解不出去就脚痛，进了一步，这些毒素会跑到全身体循环，慢慢的跑到血液，就有很多怪症状。刚开始这个神经茧等等会有一些慢性的精神神经中毒症状，很轻微，看不出来什么症状。全身不对劲，情绪不稳，很容易生气，神经质，常常请假，不想工作，不想上学，读书也读不好，消极，缺活力。澳洲南威尔斯省曾经调查，那个小朋友肉吃太多的，真的功课不好，就是这样。那这些东西症状很难跟这些怎么有证据啊？什么证据可以证实这个呢？只能用。我们叫做治疗看看呢、啊。我常常，假如有这些问题的话，你怎么晓得真正是脑有问题还是中毒呢？很简单，吃个泻药就晓得。
把大肠的脏东西暂时清掉，会不会觉得比较有活力啊等等，假如是的话，就是肠漏症候群。因为要做血液的这种检查很难，我们现在血液只能测阿摩尼亚，测了氨，其他的毒素都没有再测。第二个，进一步这些毒素会影响到我们周边神经，就是痛，影响背部的神经，就背痛、腰痛、偏头痛，到处乱痛，莫名其妙的痛。假如再不理它，影响到我们的脑中枢神经，这些毒素使脑有些障碍，睡眠睡不好，醒过来也很累，头昏脑胀，一般人都没有办法觉察。唯一能证实就是能不能改变饮食，吃个泻药把这些毒素清掉，假如有改善的话那就对了。进一步就影响到自主神经，你看从周边神经、中枢神经、自主神经，自主神经是管我们的内脏血液的进出，血管收缩放松都是这个，那常常会引起我们的血管慢筋痉挛，一痉挛就胸闷，一痉挛的呼吸短促、胸痛，然后周边循环不好，脚手背冷叽叽，然后交感神经亢进，又会盗汗、冒冷汗，通通是这种不好的症状，中毒啦，没什么，就是中毒，然后会在我们的黏膜产生很多表征。产生舌苔，然后因为这个刚刚讲的这些都恶臭的，会从口里面出来，口臭好厉害，然后会从你的皮肤毛细孔散布出来，身体的异味很重，然后影响到皮肤产生痤疮、皱纹、老化，所以看你的脸就知道了，脸这样的话一定中毒很深，脸就是大肠健康的一面镜子，真的很准的，看脸就知道，这个很重要。我们妇女有很多乳腺瘤、子宫肌瘤、卵巢瘤，还有月经前症候群，这是怎么搞的呢？就是女性荷尔蒙过度的刺激。那女性荷尔蒙为什么过度刺激？女性荷尔蒙是从我们卵巢分泌，然后刺激该刺激的器官，刺激子宫、刺激乳房，准备怀孕用的。女性荷尔蒙目的是这样。万一没有怀孕啊，这次就失败了，就从月经流掉了。但是女性荷尔蒙这个重要的荷尔蒙一定要被分解代谢掉，从哪里分解呢？第一步是从肝脏分解，分解以后肝脏从胆汁分泌就跑到大肠，还要靠第二步分解，就是游抑菌。假如缺乏游抑菌，这个女性荷尔蒙会从大肠肝脏的循环又再吸回来，又再一次，这个时候会过度刺激。所以有抑菌消失的话，腐败性增加的话，会产生这么多疾病。那有这个现象的，我常常教我们医院的女同事有类似的情形，很简单，我的处方很简单，我会开泻药给她，把她现在留在她身上的那些脏细菌先拉掉，当然没有办法完全清除，再来请她饮食改变，不要再吃任何抗生素，尽量肉不要吃，能吃素最好。结果下个月、下下个月，这个经前症候群整个改善了。那最可怕的就是免疫失调，为什么呢？我们这个大肠旁边好多好多的淋巴组织，那个总量占全身的淋巴组织的70%。再讲一次，我们大肠是人体最大的免疫器官，最古老的免疫器官。结果因为腐败菌的关系，这些产生毒素会让我们在从小孩建立零岁到六个月建立免疫系统的时候出了乱子，因为我们很多人类除了呼吸以外跟外界接触的通通是从嘴巴吃进去的，任何细菌异物会经由肠道旁边的免疫系统开始记忆，刚开始 都一张白纸，假如这个系统出了问题的话，会产生免疫失调、气喘、食物过敏、荨麻疹，很容易这个湿疹、慢性鼻窦炎。从什么地方可以看出来呢？假如出生的小孩没有好好的母乳来养，吃母亲的这原生益菌，靠牛奶养的，什么意思？小孩吃牛奶长大的，很容易得这种过敏性体质，尤其是零岁到六岁，六个月以前。吃大量的牛奶，因为牛奶的那个蛋白质跟我们人类那个小孩子不能消化，牛奶是给小牛吃的，又不是给小孩吃的，所以会产生很多过敏性体质。所以一个大肠的不健康，刚刚讲过，产生这么多病，重点就是
肠道菌。你吃了太多肉，你的大肠就长一些怪东西，让你得很多病。那怎么使肠道健康呢？一定要增加好菌，那可以吃好菌，优酪乳就是一个来源，酵母也是，泡菜里面都有很好的好菌。另外就是不要吃肉最好，改变饮食，真的肉里面每个都加抗生素，现在的肉类通通是工厂化，哪有不加的。再来就是补充一种特殊的东西，益菌生元，使好菌可以长得很快的一个东西，目前知道叫做寡糖，这是日本研究出来的科技。什么叫做寡糖呢？我们糖类这样分，单糖、双糖、多糖。寡糖是自然界很少的东西，是人工合成的，是三个单糖到六个单糖化工合成的一种糖，因为数目很少，叫做寡糖。那研究发现，这个寡糖是好菌的食物，被称为益菌增生因子。吃下去以后，可以在48小时快速的至少10倍到100倍，所以变成一个健康食品，可以改善肠道的健康。所以目前很多这种健康食品被运用着。那膳食纤维也是可以增加好菌的，请多蔬菜水果。那目前的肠道的健康食品太多了。这是台糖的果寡糖，这是早期的瓦伽马多 LP33 益菌多、奥利多、奥利果等等，通通是这个东西。尤其这个 LP33 统一制造的，这个原来是清华大学的那个研究，最后把这个专利2亿台币卖给统一。现在 LP33 可以被用来肠梗小儿科用来治疗小儿的气喘，很有用。小儿气喘吃这个 LP33。那我跟大家讲，大家吃优酪乳好不好？当然好，可是你要天天吃，因为优酪乳是吃菌，不如养菌。因为这个优酪乳的菌又不是你妈妈给你的，我们称为不是原生益菌，它吃下去要住在你的大肠里面，不一定可以成功，因为微生物它们还会挤来挤去打架，你住进来不一定会留存得住，所以我们现在都鼓励吃寡糖。我们叫益菌生元比较有效。那吃寡糖有一些症状，就是改善的症状、自觉症状，跟大家讲一下。吃的寡糖会怎么样呢？刚开始吃肚子会咕噜咕噜作响，因为肠道的细菌开始在开始改变了，会好像类似他们在打仗，微生物界的之间的打仗，好菌跟坏菌作战。再来会一直放屁，因为刚开始还是坏菌比较多，他们会制造消化很多氨基酸，制造刚刚很多毒素，所以一直放屁，一直想把这些清出来。那我们的粪便的组成一半以上，至少一半以上都是细菌，所以粪便的颜色、粪便的味道就是代表你好菌多不多，坏菌多不多。再来第三步就是会排出很恶臭黑色的水样泥便，很臭很臭，跟它颠麻嘎，而且会搅动拉出来，这个就是所谓的宿便。到达这一步就有点效果了。到了第四步，粪便量会增加，你会觉得三餐也没有多吃，为什么便便这么多？我刚刚讲过，粪便的组成一半是细菌，因为很多的有害细菌的尸体被清出来了，这个都是好转现象哦。到了第五步，有时候还会绞痛怪怪的，没有关系，因为宿便在剥离肠道的时候会有这种症状。到的第六步，有时候还会再反复胀气，怎么又恢复原状？大概你的双叉杆菌缺乏了，要等一等，让它再多一点分解。所以这个时候不用太刺激，暂停，把寡糖暂停。到了第七步就好转了，粪便变黄色，所以请观察你的大便的颜色跟味道。这个是什么意思啊？变黄，因为粪便里面很多比菲德氏菌，这些好菌的制造很多维他命 B 群呢、黄色是这个东西，维他命 B 是黄色的，道理是这样。到了就健康了，你的原来的口臭啦、粪便的味道啦、体臭啦、屁的味道，通通减轻，甚至没有，因为你的大肠里面害菌很少的，不会再发酵分解那些肉类的残渣而被吸收，整个过程是这样。好坏快速，大概我的估计3个月就可以了。一般快的话，你假如又饮食改变、吃素的话，大概1个月就改善了。一个月就改善。那
刚刚讲的那个那些症状可以迎刃而解，大家试试看。刚刚讲假如有那些症状呢，不妨试试看。第一，改变饮食；第二个，吃益菌生元，吃寡糖，吃这些。再来讲第三节课，老病死的源头，这个有一点难，大家慢慢听。这个又要感谢一个俄罗斯的人，叫做 Moses Gomberg， 他1866年到1947年，这位俄罗斯人从俄罗斯到美国密歇根大学研究，发现这个很重要的一个毒素叫做自由基，为了这个密歇根大学立了一个碑 The Discovery of Organic Free Radical，有机自由基，1900年发现的，很有名，因为知识从此散布开来，利益到我们现在。好，我跟大家讲什么叫做自由基。自由基就是一个分子带单数的电子，我们一般这个电子要分子要稳定，这个电子数一定要成双成对，假如两个都是单数，两个一定要靠在一起，各个分享各个，就是分子跟分子中间一定要双数的电子才稳定，像这种分子一个这种都不稳定的，叫超氧分子，像红色的这个都不好，这种分子很强的，这种分子叫做活性氧，很不稳定，很容易抢人家的电子，然后人家的电子被他抢过去，他有一对，人家就少一个，又不成对，再去抢别的，所以会引起连锁反应，这种分子很活跃。自由基就是这个东西啊，怎么来的呢？自由基是从哪里来的？从细胞的线粒体，这是一个专有名词。线粒体又是什么？我跟大家解释，线粒体就是细胞的发电厂，一个细胞里面一定有好几个，这个像这个就是线粒体。那这个是什么东西？它的构造就是一连串的很秘密的构造，就是我们吃的葡萄糖、氨基酸这种有机体进到这个工厂里面以后会产生能量，这个能量就是这个东西，我们称为一种氧化作用，产生三磷酸腺苷，叫 ATP Adenosine Triphosphate 三磷酸腺苷，就是这个构造啊。我们为什么要有这个分子呢？它为什么要制造这个分子？不得不制造，我们人体要活下来要靠这个能量，我们称为分子通货，它里面储存了好多钱哦，一种化学能，我们细胞里面的各种有机生化反应都要靠 ATP 来负能量负钱，这个化学能这个反应才能进行， 大致是这样必要的能量的来源。但是线粒体制造这个 ATP 会产生副产品自由基，就是超氧离子，大意大概是这样。那我再用粗浅的比较浅的跟大家解释，细胞里面有一个火炉啦，细胞的火炉慢慢的燃烧我们的燃料，我们吃的葡萄糖进去就燃烧，慢慢燃烧，燃烧的过程偶尔这个火星会蹦出来，自由基就是这个火炉，一个火星跳出来的炉渣啊，炉渣烧到旁边的地毯就是细胞，有时候会把它烧破一个小洞，烧一两个还好，不会有什么大问题，可是这个炉渣你假如不处理的话，蹦出太多，经年累月的蹦出来，这个细胞就会千疮百孔，就会这样死翘翘。那大意大概是这样。那我们有人体有什么机制来防止这些炉渣跳出来的这些自由基？有的，就是人体有一个构造叫做超氧歧化酶谷胱甘肽酶，很绕舌，就是 GSH-SOD。 再讲一次哦，线粒体制造 ATP 能量有副产品叫做超氧自由基，这个分子需要一种酵素把它分解，第一步这个酵素第一步叫做 SOD， 中文叫做超氧化歧化酶，好绕舌，经由 SOD 分解，这个东西会变成什么呢？过氧化氢，就是双氧水。过氧化氢这个还不够哦，还要靠另外一个酵素把它分解，谷胱甘肽酶。这个谷胱还要加一个稀有元素硒，
才能变成分解为水跟氧啊，到这样就无害的，就从尿尿从呼吸排出去。可是这个过程，这个炉渣会产生，因为不是百分之百这样，大概90%是这样的，有1到2% 会走这条路，它才不被你分解，它这个拆成一半变成两个，把它拆成一半叫做氢基自由基，一个氧一个氢带一个电子，这个分子很毒很毒很毒。这个氢基自由基现在已经研究出来，是我们细胞会变老、会变病、会死的源头。老病死的源头，现在从医学科学已经追究到这个氢基自由这个分子，就是刚刚讲的，这个是超氧分子，会攻击我们细胞的所有分子。那细胞的分子分三大类，攻击脂肪会产生什么？攻击脂肪的时候会产生脂肪酸被氧化、过氧化。啊，这个过氧化的脂肪酸，我们医学研究会产生很多发炎的现象，然后会造成后来的心脏病、糖尿病、血管硬化，就是走这条路径。再跟大家解释，这个。我们发现了、过氧化的脂肪会引起发炎反应，啊，这个发炎反应很难叙述，是免疫的系统C1 complex， 这个很复杂，大家不要去理它，反正就是过氧化。东西这个产生这个物质会引起很多免疫反应，最终的结果就是发炎。我们身体很多疾病其实都是发炎，那这些发炎的东西堆到处堆积在我们的细胞内，细胞的外面就是器官结缔组织。这个发炎比如说堆积在胃，胃发炎就是产生细胞溃疡，然后再来就胃出血的症状。堆积在肝脏就是脂肪肝肝硬化，就是过氧化脂肪酸。堆积在肾脏，最后肾脏会坏掉。堆积在胰脏，就是糖尿病的来源。堆积在眼睛，很多年纪大的过氧化脂肪酸、视网膜病变、白内障，通通是这样老化，过自由基引起的。堆积在脑，老人痴呆、巴金氏症，我们的记忆减退就是这样。老化的过程就是从 OH 氢基自由基引起的。那堆积在血管，使血管变性，10岁、20岁、30岁、40岁，渐渐的变性，很多的胆固醇就堵住了，造成血管的狭窄，血管的狭窄就缺氧，堵在心脏就心肌梗塞，然后这个血管就变性，血压就高了，堵在脑就是出血中风，就是这样。我们这些病通通是缘起，就是自由基。然后皮肤最容易发现过氧化脂肪酸堆积在皮肤，早期就是皮肤会发炎，产生很多青春痘等等这些，尤其年轻的人吃很多油炸的东西，哇，这个毛细孔每个都发炎，烂成这个样子，烂完以后这些色素就沉着，年纪大了就产生什么斑、黑斑、老人斑。黑斑、老人斑就是皮肤的细胞里面很多垃圾，过氧化脂肪酸把这个皮肤挖一块来看，你看一个细胞一个细胞里面通通黑黑的这些废弃物，这个很难清除哦，这个很难清除，这个在里面怎么挖得出来？要靠等一下讲的一种机制才能挖出来。这些黑斑、老人斑通通是如此，光脂肪就这样了。我们再介绍第二个坏处，攻击蛋白质会产生，很简单，蛋白质坏掉了变性，使我们的酵素出了问题，使我们的那个胶原蛋白、弹力蛋白都失效，最重要就是老化。我们的皮肤等等最容易表现皮肤老化，因为我们皮肤的胶原蛋白、弹力蛋白都松掉了，所以年纪越来越大，面都老了，就垂下来了。道理就是指没有光泽，还有攻击弹蛋白，弹蛋白是很重要，勾勾黏黏的那个都是，其中以体液，尤其是关节，关节里面需要很多这种弹蛋白来润滑。结果这个制造糖蛋白被破坏了，这个关节的润滑度就受伤了，很容易引起摩擦，软骨就不健康，结果软骨就危机啊，产生坏掉，整个软骨都不见了。这个软骨还好，这个髋关节就坏掉了。关节炎，年纪大为什么硬硬啊？关节炎老化，关节退化，自由基。所以自由基真的是老病死的源头。
仍然破坏染色体 DNA， 我们路径这么多，不用去理它，会产生 DNA 突变、脑瘤、肿瘤。那第四节课就很重要了，这个大家了解这个道理，我们怎么对抗这个坏蛋呢？自由基呢，就需要一些特殊的饮食，超氧歧化酶，第二个是谷胱甘肽酶酵素，第三是微量元素，第四是维生素 ACE 多酚抗氧化物，第五是糖脂营养素，第六是小分子水，现在被称为能量水、活水，反正含有能量。大概这六种东西可以很快的把我们不得不产生的自由基快速的移到体外，使细胞不受伤害，细胞能活得久更健康，当然就健康长寿了。第一步，超氧歧化酶 SOD 怎么补充啊？就是这个酵素，很抱歉的，这个没有办法补充，这是先天注定，超氧歧化酶无法从饮食补充，由先天的基因决定，因为这个细胞内细胞自己制造的 SOD， 你没有办法吃现成的 SOD。市面上很多吃 SOD 那个都是假的，那个、不对。SOD 是一种蛋白质，你吃到嘴巴里面，胃酸什么消化就把它破坏，就没有 SOD 了。SOD 是基因决定，先天的病。那有两种病跟大家介绍一下，大家可能晓得渐冻人。就是家族性肌肉萎缩性厕所硬化症，整个那个神经系统、肌肉系统的那个整个快速的老化。还有一种病就是唐氏症，也是。那这个是很有名的物理学叫 Hawking， 就是得这种病，整个肌肉都萎缩了，最后都不能动了。很有名的那个这个影星也是死于这个病。另外一个就是唐氏症。那这个基因是什么？大家给大家看一下，我放一个影片。这是基因，基因就是在我们的细胞的中间，染色体就是这个，里面人类有23对，46个这种染色体，它怎么作用的？嘿，这科学家好厉害，怎么晓得是这样变化的哈？这是动画，因为没有一个摄影机可以拍到这么微细，这个都是纳米构造。我们的染色体就是这样一条黑黑的，上面好多的基因，这个 chromatin 染色体，把它拆开来，好像手啊呢，拆开来，哦哦，这个还不是基因哦，这个规条基因在这里面，这一条放大，里面这个才是，这条才是，这上面这个螺旋状的就是双股的 DNA， 一段某一段就是基因。那基因要运作的时候，它会用这稳定，刚刚讲的稳定蛋白质把它锁住，这样就不能反应。它要分裂的话，一定要把这个松开。啊，现在发现有几种机制可以把它松开。现在什么东西大家先不了解，先不用了解，就是有这种机制，就四个开关打开了，变红色的时候，这个缠在一起的这种 DNA 才能打开来呢，才能进步。那现在已经晓得是什么分子的，已经有这种药物制造出来，一个是加速，一个是减速。那这个药物用进去，原来缠在一起的 DNA 就会打开来，慢慢的打开来，就松掉，展开来就可以开始复制了。整个这下去，这个就会松掉，然后开始我们的酵素可以把它两条把它拆成。就是合在一起的双股的 DNA 变成单股，反之也可以利用某一种机制把它再恢复原状，把它缩作会，这样就细胞就没有办法恢复。现在已经制造这种药物出来，打进去以后使癌症的 DNA 就缩在一起，癌症就死了。这个是标靶治疗的一个机制，用下去以后一路的缩起来，这样 DNA 就不能分裂了。这个跟他解释，这个就是一个基因，很多分子。好妙哦，这个世界怎么这么妙，这个人体你看这个药物用下去它就缩回去，这么小的分子啊，这个这么多 DNA， 这个最后就变成染色体，这样妙不妙？整个这样人体46个，每一段的分子总共现在知道是3万多个基因了，现在已经在全部解码3万多个。
那这个三万多个各有什么功能，还在研究中哈。好，这个是第一步。第二步是什么？谷胱甘肽酶。刚刚讲过那个不能用食物，这个可以用食物来改善。这一步没办法，我们讲这一步。谷胱甘肽酶充分的话，可以把过氧化氢赶快分解为无害的水跟氧。那谷胱甘肽酶是什么东西呢？它的成分就是这个东西，很复杂。经过研究，就是三个氨基酸合成的。谷胱甘肽是三个氨基酸，什么哪三个？谷氨酸、半胱氨酸、甘氨酸。那其中甘氨酸不会缺乏，怎么吃都够。这两个会缺乏而得病，谷氨酸会缺乏，半胱氨酸会缺乏，会产生我们的抗自由基能力不够，因为每个细胞都需要谷胱甘肽。我们的身体每个细胞通通要，这是细胞内最主要的抗氧化剂，可以直接综合细胞内产生的多余的毒素，而且还可以维持其他抗氧化剂的活性。所以刚刚我讲过，一切病来自于自由基嘛，所以我们很多用这个来治病的，在医学上就有补充这个谷氨酸 glutamine， 素氧疗就是这个东西，蛮贵的，我一包都150块起跳。一盒大概要8000块哈，这个我们癌症的病人都请他吃这个来补充体力。另外，半胱氨酸只有加拿大一家公司产品叫 Immunocore， 称为高境界的免疫乳浆蛋白的浓缩物。这样制造一包半胱氨酸，一包要从10公升的乳清蛋白，就是牛奶10公升沉淀以后上面那个透明的东西，把它浓缩才能有一包半胱氨酸。再来就第三步哦，微量元素。这个微量元素很重要。我们发现 SOD 中间的酵素中间也是微量元素，谷胱甘肽这一步也需要微量元素，才能使这个步骤很顺畅。假如缺乏微量元素，会产生很多这种抗自由基不完全，很多疾病。我们发现这个酵素的中心通通是一个微量元素。那在研究发现有铜啊、锌啊、锰等等这些微量元素缺乏，会使我们的酵素失灵而不能代谢自由基。那现在比较重要的抗氧化微量元素有铜，假如缺乏铜会产生很多慢性病，白头发、血管裂、老化，就嘴上白头发其实是缺乏铜。那买一根钥匙摇一摇可不可以？不行，我们的钥匙那个是金属铜，我讲的是螯合的氨基酸的有机铜，那个才有效，那个不是吃那个钥匙那个铜。骰也是哈，硒这个缺乏的话产生白内障，所以眼睛不好的话补充这个，免疫力下降等等。再来锌最重要，锌我们人体上100多种的酵素通通含有锌，锌缺乏的话也会产生很多问题。这个锌特别跟中枢神经系统有关，跟那个躁郁症的嗜睡有关，因为我们脑细胞是消耗微量元素最多的器官，因为脑的那个产生的自由基也最多，需要很多微量元素。铁也是啊，铁除了血红素以外，还有很多酵素系统都需要铁。大概简介是这样，缺乏这个微量元素会产生很多疾病，不是只有这些，微量元素很多哦。那一个诺贝尔奖得主林纳包林早就发现这个，他说任何疾病来自于矿物质，就是微量元素的缺乏，非常对。任何疾病来自于自由基嘛，因为微量元素缺乏，酵素系统就障碍。没有办法抗自由基，累积很多自由基，到处攻击很多分子，产生很多疾病，非常对的。在1936年，美国参议院就发现，美国的所有土地都缺乏微量元素矿物质，为什么呢？重复的土地耕种，这个土地那个深度才多少？我们被植物都吸光光了，没有微量元素。植物也是这样，缺乏微量元素，它也长得不好，不健康。所以我们发现。以前浊水溪的米非常好吃，为什么呢？浊水就是从中央山脉流下来的浊，里面为什么叫浊呢？很多矿物质，这种矿物质灌溉整个农田，我们稻米吸收微量元素，长得特别 Q， 特别好吃。花东纵谷的米也是这样，
从花东纵谷流下的灌溉的水都是浊水，很多的微量元素，很多的矿物质。北海道的东西特别好吃，北海道的番麦啊、玉米啊、那个螃蟹特别甜，特别好吃。大家有去过吃到，真的非常的甜。为什么呢？北海道整个土地通通含有很多的微量元素，因为它们是火山地形嘛，火山喷发出来散布的那些微量元素，从地底下出来的，几乎不用挖的。那为什么微量元素会缺乏这么多呢？雨水的冲刷，还有人类过度的使用这个土地。1992年，巴西公会就发现，全球的土地都缺乏矿物质、微量元素。我们自然界有92种，我们需要70种。但是大家日常从食物，即使是吃素哈，从食物来吃都吃不到30种。吃不到30种，剩下的40种怎么办呢？就会产生酵素功能的障碍，功能不佳，解毒功能不佳，整个生理反应很慢，造成很多慢性病。所以我们需要这么多微量元素。我们大部分吃都吃钾、钙、铜啦、钴啦、铬啦、碘，甚至硒、钼、钒、锰、锌，大概都缺乏。一定要补充这微量元素，一点点就好，不能猛吃哦，吃太多会中毒。那市面上的氨基酸螯合的微量元素才能被人体吸收，有很多产品不用多吃。那其实天然的上好，我们发现很多海里面的植物，海带、海带芽、昆布、昆布都含有很多微量元素，这一类的请多多吃，非常好。或者是比较深山里面野生的那些东西，不是人工养殖的，它野生的会吸附整个山深山里面大地的矿岩石底下的那些稀有元素，会聚集在这个其中，以什么钴啦、铬啊这些都很多哈，微量元素。大概陆地上的是这个，海里面的就是海带、海带芽。再来讲第四步。我们发现，虽然氢基自由基到处攻击，攻击脂肪、攻击蛋白质、攻击 DNA， 产生很多病，但是发现很多植物一些成分，维他命 A、C、E， 多酚抗氧化物可以阻挠这些被破坏的步骤。我们发现，维他命 C、维他命 E 可以阻碍脂肪酸过氧化，可以避免这些疾病。我们发现，生物黄酮素就是黄豆啊，可以阻碍蛋白质的变性。我们发现贝塔胡萝卜素，所谓维他命 A， 可以阻碍 DNA 的变性。其实不止这个，好多好多，我跟大家介绍。抗氧化的维他命以 ACE 代表，维他命 A 称为胡萝卜素，就是视黄醇。什么最多呢？当然是胡萝卜啊，有那个黄黄深色的南瓜也是哦，那个南瓜都是这个颜色的，花椰菜也很好，番茄红色的。番薯、番薯、这个、橄榄菜、桃、杏子都很多很多维他命 A， 请大家多多吃。你看看有没有羊肉、牛肉、猪肉？没有，通通是植物，通通植物。维他命 C 也是，这个很重要的抗氧化物，酸酸的柠檬、胡椒，所有的绿色蔬菜都有，没番茄，你番茄这么好。再来维他命 E， 大部分都是脂溶性的，很多种子、麦芽、葡萄、各种种子、米也是种子、绿色蔬菜、植物油都有，所以通通是植物。那再来讲一个特殊的，除了这些，一个很重要的多酚抗氧化物也是。多酚抗氧化物太多了，只通通是植物最大的族群，有4000多种，被分为4大类，跟大家介绍。分子就是这样很奇怪的。第一大类就是类黄酮。第二大类是敌，就是对称二苯乙烯，又被称为白藜芦醇做代表。第三类就是酚酸，像咖啡那个酸酸的，阿魏酸、莫石子酸、鞣花酸、水杨酸。水杨酸现在变成一个药物，在咖啡豆、覆盆子、姜里面都有这些姜、鞣酸、香草通通有，通通是植物。第四类木酚素。亚麻籽、芝麻、南瓜籽，那些种子、葵瓜籽、蔓越莓、苹果、樱桃、玉米，你看通通是植物，太多太多了。反正这些植物请多多吃。这四大类跟大家简单的介绍，因为这个太复杂了。
所谓类黄酮又分成八大类，第一个叫做黄酮醇类，芒果的皮，还有叫芸香素、荞麦、香芹最多，黄酮类紫苏、甜椒、芹菜，黄网醇类干嘛皮了，柚子皮、哦、再来黄网醇类绿茶，花青素类就很多了，各种植物的色素都是，草莓很漂亮，樱桃很漂亮，紫甘蓝、茄子、蓝莓、黑豆、紫山药、哦、紫色的东西都不错，紫米那些深色的那黑黑暗暗的那个就是花青素类，原花青素类就是葡萄的皮，还有花生的皮、松树的皮，通通是植物的这些表皮，还有异黄酮类就是黄豆了、哦、大概是大致是这样，不用去记这些东西，都是植物。第二大类就是白藜芦醇，这个是很有名，构造是这样。白藜芦醇发现是他们欧洲人发现的，他们发现同样欧洲人为什么法国人特别长寿，心脏病特别少，这个发现是观察的，被称为法国悖论。这个白藜芦醇是这样，这是早在1819年有一个爱尔兰的医生发现，布莱尔发表这个论点，1819年很久很早，200多年，他只是发现同样是法国人也是吃很多油啊，很不利心肌的健康，但是法国人患有心脏病、心绞痛的心肌梗塞的人数远低于爱尔兰，同样是这样吃啊，只是发现啊、哦、原来他们的饮的酒不一样，爱尔兰的喝威士忌啤酒，法国人是吃红酒哦，到底红酒那个里面有什么东西呢，才发现里面有一个白藜芦醇是这样来的。那后来被推广是在1989年美国60分钟这个节目播出，这个再重提，结果证实美国每十万人口的心脏血管疾病死亡率最高230人，是法国人的 2.7 倍，法国人才84人，法国人排名第30，日本人最少了，全世界就日本人最健康了。那白藜芦醇是什么东西？其实是一种植物的构造，只是一种东西，是植物为了本身要活下来，要对抗环境的一个分泌物。它是苦苦涩涩的，像紫外线，植物都生长在室外吗？那么强的阳光这样照，没有把它照死，因为植物会在它们的表面产生一种抗氧化，因为紫外线也是很强的氧化，来防止阳光的破坏，又设计涩涩的，让禽鸟不能吃，昆虫也不喜欢吃，细菌也不喜欢吃，所以是一种防御物质。结果这个东西被研究出来，可以抗自由基。那目前很多植物都有，哦，72种都有，大部分都是植物的表皮、壳、种子、茎、根、叶、藤，我们很少在吃这个东西，只有法国人把它吃进去，葡萄皮就是，哦，里面就是。都是生生下下，大家有没有吃葡萄皮啊？是下的哦，葡萄皮是下的，就是那个白藜芦醇，其实那是很好的东西。花生皮也是下下，白藜芦醇目前晓得很多药用植物都有，虎杖、决明子、紫荆、紫丸，后这个后补我中药不太懂，大黄、何首乌也是黑黑的，里面都有很多白藜芦醇，还有一些水果，葡萄、花生、核桃、桑葚、开心果、橄榄，很多了，其实很多，70几种。那含量最高的就是3种，葡萄皮、虎杖根、花生芽，就是这些葡萄的皮，绿色的不行吗？要紫色的，紫色的，紫色的葡萄，这虎杖根当中药。啊，吃花生不要把膜都掉，把那个皮吃进去，吃花生这个膜要吃进去。所以多酚抗氧化普遍吃，刚刚讲过这么多花椰菜啦、蓝莓啦，什么莓好多啊，这个通通是非常好的东西，请大家补充这些东西，各种蔬果就是了。这个图也是这么多蓝莓，这么草莓，通通非常好，最好生吃啦，最好生吃。那个煮的过程有时候会破坏。好，多酚抗氧化讲完了，讲这个比较难懂的，最新的保健知识，糖质营养素，这要感谢另外一位诺贝尔奖的得主，这个 Brobel 发现的，1999年得诺贝尔奖生理学跟医学奖，
得诺贝尔奖都很棒，都是人类很特殊的医学科学发现。我要介绍糖质营养素，就是必需的糖类。这个糖质营养素也没多久，才二十几年的研究。早期是在英国牛津大学1990年开始发表论文，9年后就得诺贝尔奖。啊，现在如火如荼，不得了。我这生物科学院没有走这一行，大概得不到诺贝尔奖。那美国麻省理工学院对于科技的回顾，称糖质营养学为改变世界的十大创新科技。哈，这个完全改变了世界了。什么意思？医学研究发现一个事实：所有人体的细胞要被糖化。意思就是说，细胞的表面要长很多糖蛋白，这些构造。那这些构造很重要。关键的饮食，我们称为糖质营养素，这是最新的知识。我们一定要吃8种必需的糖类，介绍给大家听。葡萄糖没问题，大家都吃得到。第二个半乳糖也吃得到，牛奶就有。甘露糖就少了，岩藻糖更少，木糖也很少。这个更少，乙酰葡萄糖胺，这是一种糖，乙酰半乳糖胺、乙酰神经糖胺，这几个跟人体的体液黏黏的那些体液都有关，关节囊等等都有关。人体一定要需要这8种糖，不然的话，我们的细胞的运作会出问题。因为这个8种糖是在细胞的表面跟蛋白质构成很重要的糖蛋白。啊，糖蛋白是要做什么呢？糖蛋白有不同的排列组合，是细胞的辨识作用。细胞跟细胞要传递讯息，完全要靠糖蛋白。那跟免疫系统最有关。糖蛋白缺乏的话，会影响细胞的辨识。细胞为什么辨识？我们人体有一个免疫系统，专门在处理老化的细胞、癌细胞、变性的细胞、细菌、病毒，都要靠这个免疫系统来辨识。糖蛋白缺乏的话，这个辨识系统会发生障碍，造成没有办法运作。所以跟免疫系统、跟病毒感染有关。这个糖蛋白缺乏很容易感冒哦。我们唾液，我们很多分泌在咽喉这些黏黏的东西里面就存在这个辨识系统，病毒来的话，它很快就运作，发现这个病毒就把它们消灭，比较不会感冒、呼吸道感染、禽流感等等，跟这个都有关。所以糖化不完整会引起很多健康的问题，现在陆陆续续被发表。糖化不完整，细胞膜不健康，会产生免疫细胞，这是最主要的。免疫细胞无法辨识外来的侵略或自体细胞的变性，产生一连串底下的问题。还有无法排除，我们刚刚讲的细胞不是制造很多自由基，一定要把它送到细胞外，这个一个关键的步骤需要细胞膜的健康，不然的话累积很多自由基就产生这么多病。就是说这个细胞膜一定要糖化完整，不然的话刚刚讲过，我们细胞里面的什么立腺体产生自由基，这样子做做，一定要把它清出去，清出去才移到血管，血管把它送到4个出口，只有4个出口，没有多的，呼吸把它排出去，尿尿把它排出去，便便把它排出去，还有流汗。我们人体就这么4个出口而已，所以刚刚讲的很重要，请这个出口一定要通畅，呼吸要顺畅，要常常流汗，要常常尿尿，要常常便便，不然的话，这些东西积在体内会得病的。过程是这样，从细胞到体外，你看过程这么多，这么多步骤，糖质营养素就是细胞膜的关键步骤。那尤其是免疫系统，我要介绍免疫系统哦。免疫系统第一步就是会吃细菌的这种抵抗力，跟大家介绍，这是真实的照片，这个是我们用那个电子显微镜拍的，这是免疫细胞，就是中性白血球，刚好很多细菌在这边，它会把它吃进去。这是人体有发炎的时候，它会这样变把它吃到。这个也是，这是我们肺部肺泡有一个红血球，好多细菌在肺泡里面，就是肺炎肺炎呢。这时候我们免疫系统就出来了，开始整理辨识，它会辨识哦这个细菌，最后把它吃掉，把它消化掉，把它移出去，排出去就是咳出来的脓痰。我们人体哪里发炎，我们免疫细胞来作用，最后就变流出来脓，咕咕。那这些
会吃细菌的这些噬菌细胞来自于骨髓，它的是从骨髓制造出来的。刚开始是圆圆一只，很多触角，这个触角通通是糖质营养素、糖蛋白，然后它会这些触角会感觉到哪里有细菌，哪里有异物，它自己会冲过去，远远的就知道，它会从。所以我们发炎的时候，我们的体内的白血球会增加，就是这样，一直制造，一直跑到血液，从血液一抽，哇，白血球超过1万1万1，就是发炎，人体有细菌感染，马上就出来了。病毒感染比较不会，细菌比较会。那给大家看这些毛毛的这些构造，就是糖质营养素构造的，给大家看哦。这是一个中性白血球，乖乖的，圆圆的。这个是体外哈，不是在体内。拿到显微镜底下拍的，然后一个很微小的，你看细菌才这么，这个细胞才那么几micron，这个很小的一个异物，微小玻璃棒，然后这个中性白血球只是靠表面的糖质营养素的构造，也没有长眼睛，也没有耳朵也听不到，也没有鼻子也嗅不到，可是他会去找他，开始找，嗯，你看到这个不知道怎么看的，我不晓得，他就会靠过来。本能呢、啊，这个只晓得是靠糖质营养素，真正它细部的构造是怎么觉察的不知道，它就往这边，也不会往旁边，就乖乖的往这边过来，然后把它移动，玻璃棒移动，哎，它就会找，会找，很妙哈、哦，很妙。我们里面大家身上都有这种怪东西哈，嗯，真的很妙，这无法解释，怎么我们人体还有这种生物啊，嗯。这是自己的东西，这是外国人研究的。好，给大家看第二个影片，就是说这些一颗一颗的糖，不同的糖，八种糖排列组合，可以组成这些铅，刚刚讲的那摸摸的这些东西。这个好像我比喻好像是细胞的 antenna 天线，它这种可以觉察到讯号的来源。这个是小只的，小只的，你看这个摸摸就是这个。这些就是这个构造，上面每一根都是一颗一颗糖蛋白构成的，那有八种糖构造编成好多好多的构造，我想是这个就是这种构造哈，这是很微细的哦哈，好给大家看，再看一个影片，这是一只中性白血球 neutrophil， 黑黑的一颗一颗是红血球，我们放一只饲料细菌，开始看它怎么追它。讲过了，没有眼睛，没有鼻子，没有耳朵，可是就会找它，然后细菌会逃，怎么不动呢？哦，动了，嗯，哦，它会追它，有没有？细菌好可怜哦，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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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一直追它，一直追它，一直追它，一直追。这个很妙呢，这个每个人身上都会这样，嘿，最后哇，找到了。吃到了，吃进去，然后它会分泌很多酵素，就把它分解掉了，就不见了，变成水了，然后再找看看有什么好吃的，这样，人体就是这样，很妙很妙，这个很妙，这个说不上来，嘿，这个说不上来，这个为什么人体一个细胞可以这样很独立？还有一只更大只的，这一只很大，叫做巨噬细胞，这一只非常重要。各位脸上的斑要去掉，一定要靠这一支。我们什么斑什么斑，你一定要拜托你身上的这个巨噬细胞去把那整个被过氧化脂肪酸污染的那些斑的细胞，整只把它吃掉，把它消化掉。那这个图是它胃口很好，刚刚那个中性白血球一次才吃一只，哦，这个很胃口很好，一次几十只哦，先把它。包进去啊，那一只一只消化，一只一只消化。你看这一只一只把它消化，这只可能快死了。它这个巨噬细胞很厉害，它会动哦，巨噬细胞会动。我们称为坦克车啊，中性白血球是步兵。这个它会觉察到人体哪一个细胞坏掉有细菌，它就过来处理。这只就很快就死了，它的分泌酵素。里面还是很微细的，里面到底是怎么没有办法拍电影了？这只就死了，这只被消化了，这只还在跑。你看看细菌被它先围起来，都逃不出它的魔掌。你看，通通
每一只都把它吃掉。这个巨噬细胞大家每个人身上都有，每个人身上都有这个巨噬细胞，过于不及都不对哦，过于不及都不对哦，会出事。我讲一个真实的故事。几年前不是禽流感啊，有个小朋友，同医院妇产科主任的小孩打疫苗，哦，就死翘翘，有没有？结果那个送到台中荣总做尸体解剖，结果进去我们其他的组织来看，发现那个小朋友的巨噬细胞吞满了红血球，他怎么把自己的红血球当饲料吃光了？就是他的反应就是，我们叫做嗜红血球症，医学的名称是这样，原因不明，免疫还是什么地方，就是这个小朋友不知道是感染了什么小病毒或什么，使他的巨噬细胞的免疫系统起的很奇怪的反应，居然把他的身体上血液的红血球通通破坏，通通吃掉，红血球没有的，当然缺氧就死了。那个小孩的死因是巨噬红血球症，就是这样，他的巨噬细胞把他身上的红血球全部吃光。再来，抗癌是还要靠，刚刚讲的是会吃东西的，还有一只小只的淋巴球，其中最代表叫做 NK cell natural killer cell 自然杀手细胞，长得圆圆的，它会去找癌症麻烦，像这是肺癌，这是实际的影片照片，立体显微镜，它会去贴上去，然后把这个癌细胞搞破。我换个影片给大家看，我们免疫系统强的话，这个杀手细胞也会去辨认出，经由糖质营养素辨认出啊，这个是不好的，找他麻烦，他会靠过来，这些免疫细胞杀手细胞靠过来，然后把他的细胞膜弄破。癌症要好，记住，请免疫系统提升，真的，你的免疫系统提升，癌症会好的，可以把这个癌症杀光，就是自然杀手细胞。问题是为什么让你的癌症转移那么大，你的监测系统、你的免疫系统都没有启动呢？就是自由基太多了，中毒没有办法辨识，还有缺乏糖质营养素，很多的免疫细胞可是却没有认知这个癌细胞是异物。为什么没有认知？底下的照片给大家看，就是这样，糖质营养素假如很充分的话，好坏立半呢。这是好细胞，晓得这个长得不一样，这是癌细胞。然后癌细胞，很多好细胞中间怎么冒出一个癌细胞？癌病变，因为它的表面构造改变了，这是正常的细胞。这样的话，我们的巨噬细胞就过来了，这个是朋友，这个是坏蛋，就会靠过来把它杀掉。完全靠糖质营养素的辨认。所以我们的免疫细胞、巨噬细胞还有杀手细胞联合起来，把那个癌细胞破坏掉。我换个影片给大家看，刚刚不是讲过吗？癌细胞其实到处飘，飘在血液里面。那我们的免疫系统会启动，我们的杀手细胞、我们的巨噬细胞会来攻击它。怎么攻击呢？它会找我们的那个杀手细胞围起来，分泌那个酵素，就是把细胞膜弄破，那个就化掉了，这个癌细胞就破掉了，就死了。这个杀手细胞的作用是这样，那巨噬细胞会在身体里面巡逻，利用它的糖质营养素变得，这里有几撮癌症，他们马上就过来。巨噬细胞可以很大只，可以把整个细胞吃掉。我们巨噬细胞是我们那个汰换那个细胞的一个机制。我们的细胞一定会变老，我刚刚讲过，不是那个细胞一直分裂四五十次它就老衰了嘛，然后自然就会产生讯号，我们的免疫系统巨噬细胞就会把这个老细胞把它吃掉，啊，里面的零件回收，再供应，再干细胞再过来再补一个细胞出来。那这些糖质营养素其实很早很早就在用了，只是不晓得以前啊有这种那个治疗经验。我们发现某一些的菇啦、枝啦、蛾，的确可以治病，这种多糖体，像我们大肠直肠癌常用的这些云脂多糖体，药品名叫 Christine 克素症，的确我们以前有使用，有用的跟对照组明显的五年存活率不一样，提升很多。后来发现不是只有这个，像灵芝啊、樟芝啦、巴西蘑菇，通通有这个效果，
那到底这个里面有什么东西呢？研究的结果，哦，原来是这样。香菇，你看有葡萄糖，有甘露糖、盐藻糖、凝脂，哦，还不错。葡萄糖、半乳糖、甘露糖、盐藻糖都有。冬虫夏草，哦，最棒。冬虫夏草什么糖都有。五菇，这是五菇，这是冬虫夏草。哦，大家这种东西都是饵，这些东西的确可以提升免疫力，提升免疫力。哦，这是灵芝哈。再来讲最后一步，很重要的，我们人体的七成都是水构造的。那研究发现，把水分子稍微调整一下，共振一下，强化一下，加一点能量，把它的水分子的氧离子，只要是氢离子，氢离子上面一个循环的电子的电位把它提升，居然可以治病。一般我们普通的水通通不是一个的，是几百个，大家 QQ 座位集中在一起归堆啊，我们的水分子都是这样。那经由一种共振的技术，可以把水分子变小。他们发现经由磁场的共振，这就很妙，水分子可以快速的裂解为这种小分子。那小分子的能量很高，很容易通过细胞膜的水通路被有效的吸收，就是这个代谢生理作用很快。意思就是说啊，这里有一个细胞膜，大部分的大分子水分的都在外面，很难进来，只有变成慢慢的裂解为小分子，才能经过细胞膜有一个水通路。所以小分子团的渗透力很强，可以迅速进入细胞。假如我们喝的水不太好，都是喝大分子水，喝是喝很多，结果都在细胞膜外，细胞膜缺，细胞里面要需要真正水作用的细胞里面却是缺乏水分。那这个分子共振效应，也是俄罗斯发现的，是圣彼得堡首先发现的。他们发现经由特殊的磁场共振，这个水一个氧两个氢，这个角度可以从104.5度变加宽10度，变得比较宽，变成114度。结果它的结构更强，可以综合很多的自由基，结合能力比普通的水强很多。经由很多实验证实，这个就是这种小分子水共振的水比较容易结合自由基，这个是大概可以增加18%，这个是物理实验。那关于这个后来就广为被应用，很多水分子共振的科技陆陆续续被探讨。最有名的就紫水晶，紫水晶的因为那个构造很均匀，它的磁场很强。那个我曾经去观察哈，自来水倒出来，哦，里面很多绿的味道，把它放在这个紫水晶里面，大约10分钟，再拿出来一闻，那个完全被共振，那里面的氯离子一下子就排掉了哈。我曾经尝过，日本人备长蛋也是有这个效果，妥团也有这个效果。啊，一般的矿泉水都是麦饭石，也有这个效果。活瓷是一个很特殊的东西，等一下会介绍。它是一个瓷杯，里面有一些会共振的磁铁矿，天珠啦、天青石，通通有这个效果。还有现在把那些会共振的那些科技、那些分子，把它做成项链啊、钛链啊、锗链，通通有在卖，据说会有健康的效果。这个效果大概有限，重点要经于一个媒介。叫做水分子，因为人体七成都是水。这个活瓷是一种很特殊的容器，它是用天然的磁铁矿提炼物，加上特殊的元素，跟我们的陶土，在英歌有在做成很多的活瓷胚，里面有共振，有那个频率，它会放出一定的电磁波，使水分子在里面震动。那这个放出电磁波的那个半衰期长达150年，所以大概这辈子用就够了，150年很长了。那这个是实际上用物理来测量，用 MNR 质谱仪来测量水分子的大小。像自来水140道尔吨，一般的处理水水处理机还是100道尔吨，道尔吨是分子量的那个大小，等等都很高。电解水也是很高，等等。不好，不是吃电解水，要吃小分子水。就是活水，就是他们用科技做的，还有天然的雄厚，天然的泉水，因为这个水
到我们的手上，经由深山的矿石慢慢这样共振出来，几乎是永久磁铁，那个分子的那个可以维持小分子的状态维持很久，几乎是好几个月。一般的水处理机大概做出来顶多两三个小时又恢复原状，又变成就它的小分子水又聚聚又变成大分子水，有它的效度的问题。那这个拿来植物运用蛮有效的，用小分子水来种这个花草长得特别茂盛，这个是比较。来插花也是这样，花泡在小分子水有能量的水哦，放很久的都不冷，普通的水就冷起了，真的是如此、这个生物 的作用这么厉害。然后来种那个豆芽菜，蒸馏水长这么高，熬水这样，自来水电解水好一点，只有小分子水长最高。那用来治病，尤其是神经系统的慢性病，这种小分子水非常有效，可以喝进去快速移除脑里面的小分子水。现在目前巴金斯症啊，还有那个老人痴呆都有效、这个很快就恢复，这个是真实的报道。 一年以后脑性麻痹那个肌肉僵直可以站起来。那俄罗斯人也 很可爱、他发明了很多科技来发现这些水的作用、这个是1996年克罗托夫教授发明的一种亚利安摄影，它可以把人体一些生物细胞的电位放大，一般人看不到这个光，把它贴在这个摄影机一拍，鼻子会放光，手 通上去，我们的末梢会放光，的确我们都很多电，大家试试看、两只手指在这边拉来拉去，手会麻，就是这个效果。不要碰到手，手指跟手指在那边，这样叫做气尾麻，就是这个末梢有很多电位，不要碰在一起这样动，气尾麻就是这个。只是这个电很微弱，经由这个机器可以把它变成可见光而已，可见它频率不一样。啊，这个要做什么呢？这个就是要给大家看，因为眼见为凭，看出水分子的构造。这个是还没有引用小分子之前的，我们造一个人，我们这个会共振嘛？我们水分子，我们的人体细胞跟放出来光暗暗的，然后只有拿水瓶又开始共振了，喝一口，哦，开始亮起来了哈、其实这个只是一个现象，不是代表他修行很好，不是哈、这个引用之前。这个是林冷千公，有吗？金公抢抢棍，你看，哇，这样就是真的有暂时性的效果，身体真的不错。然后这个欧力上喝三年，几乎看不到脸哈、那这个只是一个解释现生理现象，这个是什么东西？很妙哈、其实我们都很多气场，很多光，每个人都有，每个人都有，每个人以脑部最强。脑部很奇怪，脑部的细胞一直在运作，脑部发出来能量最高，都是脑这个头啊头。光芒是什么东西？其实就是震动。这个我们这个宇宙所有的东西，包括有形的原子、电子、基本粒子，无形的思想、意识，其实都是震动，会产生能量，会产生光芒。然后比较低阶的远红外线啊、微波啦、这个都是生理的。DNA 新陈代谢那些分子血液循环的功能产生的，比较强的波高频的紫外线都跟脑部的意识活动有关，思考、创造力、意象、禅定、静坐、念佛，哦，这个能量会放出来，真的不一样。然后我讲一个事实，很简单的，我们的心力的确可以影响到我们体外一个水分子的能量的变化。这个也是一个俄罗斯人，他是 Alan Chomak 这个人，他只是一个心智很容易集中，他的集中力念力很好，他在念什么？念这滴水，不是什么那个，就是心力集中，就是告诉这个水要放光，真的，那就这样增加了。人的心力可以影响你周遭的水分子，看你强不强强或弱，可以用这个拍出来，的确是如此。所以我要介绍一个生命的答案水之道，这个很有名的这位江本胜医生 Masaru Emoto， 这个是他的简介。他发现水共振居然会有一些很特殊的，借由 B
冰晶的表现出来，给水看字。我们把一瓶水哈，给他说德文 Danke， 英文 Thank you， 中文谢谢，这个结晶非常好。人的那个心力，就是很简单，就是把它对水说话，水会跟着你的客观的心会变化哦，很妙的。而且不是只有这个意思哦，听音乐也会哈，给水听音乐，这个是他们的实验。刚开始是这样，不听音乐，乱成一团，不均匀。哎，给他听，渐渐的就结晶了，就是他们的实验。放音乐给他听，当然活号是最好哦，这个可以共振我们的水。这个是听结婚进行曲的水的样子，这个是听百鸟之湖的样子，哎，这个都很妙。我们客观那个水分子居然会构造成这个很妙的东西，怎么解释呢？听那个春夏秋冬的不同的结晶会出来，水分子很妙，这个人体 70% 就是这种东西组成。人的心意识活动可以影响你全身水分子，跟健康非常有关。好，介绍为什么这些人这么长寿健康呢？目前啊，全世界长寿的人不多，平均130万人才有一个人大于100岁。世界卫生组织定义长寿村的定义，这个地方很长，被叫为长寿村，就是这个定义。这个地方3000分之1，只要3000人有一个大于100岁，就是长寿村。以下就是世界很多长寿村定义已经成功的，最有名的是南美秘鲁的厄瓜多尔，被称为 Holy Valley 圣谷的 Villa Cabama。再来，俄罗斯的高加索也有，日本的冲绳县立花村、香格里拉等等。我要介绍。维尔卡巴马，世界上最长寿的地方。这个地方在南美洲的厄瓜多尔安第斯山的旁边，这是南美，绿色的那个就厄瓜多尔一个小国家，就是这个。在这个地方有一个维尔卡巴马，是很多深山高山。那发现这个也是大家传出来的，这个地方平均64个人就有一个大100岁，全世界最长寿的地方。国家地理杂志早期1973年就去报道，一个欧力上105岁还可以当爸爸，不是人这样哦，狗都活到37岁哦，这个很不可思议，怎么这个地方是这样呢？这是地理杂志报道的，这个105岁，这是他的新生儿，不可思议啊，不可思议，原来是这样，这个安第斯山。有火山，藏了很多微量元素，很充足，很多矿物质。第二个都是深山，泉水流出来的都是小分子水，光这两样就很棒了。又何况当地也没有工业污染、石化工业污染，所以非常的长寿，道理在此。最后我要介绍一个很有名的医生，这是英国的医生 Norman Walker。一辈子就劝人吃素了，他也在劝人吃素，而且是生机饮食。他活了119岁，从1866年到1985年，这个是他108岁的照片，嘴巴空杯回哈，不得了。一辈子劝大家不要吃动物，他也是叫不要吃动物的东西，不要吃人工干扰，不要这种干扰，加农药啊、化肥啦、啊、添加物、辐射线的东西不要吃，请以最天然的方式。生食，吃新鲜、没有农药、有机的素食。所以今天演讲到这边，做一个小结论：饮食与健康，就是说为什么会不健康呢？吃了太多毒啊，毒有两种，一个是体外的，就是环境污染这么多啊，不得不吃进去。怎么样会吃进去？你吃了太多动物性饮食会污染，你就容易得病。吃植物的不太会，虽然有污染很低。另外一个是不是体外的，是自己你本身就会制造，来自两大类，你的大肠的健康，你假如肠道里面很多脏东西、坏细菌、不好的众生，你就会产生很多的毒素。吃动物的特别会产生，吃植物的不容易。还有一个就是超氧分子、自由基、线粒体会产生的这些过氧化分子一定会产生，吃动物的很难排除，就堆积在里面，老化的快、生病的快、死的快。吃植物的，刚刚讲过那些抗自由基的东西，通通是植物，很容易排除。
所以好坏立判，为什么要吃植物呢？啊，最后这个很难记，还要加这些东西，吃的素食以外还请补充，因为有时候吃不到这些微量元素要补充，三不五时谷氨酸、甘氨酸要补充，多酚类，还有必须的糖质营养素，那些菇啊，什么菇要多吃。水的话最好喝天然的矿泉水，有共振的水。我们活糖就有这个能力，我们活糖那个大杯水就是这个小分子水。最后简单的跟大家讲排脂自由基的一些好东西，含极，这个很多很多刚刚讲过，这个很简单又不用花什么钱，绿豆、燕麦刚刚都讲过，薏仁，薏仁真的非常好，薏仁是好东西，小米、糖质营养素、糙米、麦达胡萝卜素，这个山药很多糖质营养素，还有很多，因为长在地底下可以吸附比较多的微量元素，不过现在好像都是人工的，放在塑胶管里面的。番茄刚刚讲过非常好，番茄真的是好东西，在此特别 提到有几种水果特别好，请多多吃番茄、奇异果、翁来、香蕉、木瓜，这个都非常好，不会很贵。牛蒡长在地底下很深，可以吸附很多微量元素，非常好。芦笋，尤其是这里芦笋呢，只吃这根，当然不能只吃这根，这一个头很高的维他命 A， 可以防止癌化，地瓜叶最好，地瓜叶果果里面有糖质营养素、维他命、多酚类都好。所有蔬菜第一名就是地瓜叶，没有什么大害处。你挂菜想想最够凶寒，其他的还有一些那个草酸，只有地瓜叶最棒，请多多吃，天天吃，餐餐吃都没有关系。地瓜叶俗很便宜，地瓜叶很好，又没有撒农药，虫又不喜欢吃地瓜叶。莲藕里面都在土壤里面很多微量元素。还有糖质营养素，萝卜哦，山茼蒿非常好，山茼蒿很高的维他命 A， 有人把山茼蒿、柳丁、番茄、胡萝卜、柚子等精力汤哈，其实都可以啊，看你怎么配都好，最好生吃了，切加了，生吃。玉米有很高的木糖，玉米很好，但是农药这个很难解决哈，玉米要有农药。萝卜叶很多的维他命。萝卜叶有人吃吗？我们现在好像没有吃过萝卜叶。川七也是，优格、乳酸菌在肠道健康，醋也是，苹果、海带，我常盐藻糖，请多多吃，昆布。茶叶，多酚抗氧化物，绿茶。茄子，紫色的，刚刚讲过很多很多的多酚抗氧化物，白藜芦醇等等。还有最好的水。Bosek 全世界不是要卖这个水了，这个水里面有小分子，还有很多的微量元素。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发问啊？只剩没多久了。有刚刚讲的那些机制都可以的，水。日本人以前教我们煮饭的时候放木炭，有没有？木炭煮出来饭最好吃，因为在烧木炭的时候，它远红外线就出来，会共振里面的水分子，特别香、特别 Q、特别甜。然后泉水泡出来特别好，天然的雄厚啦，天然的雄厚。啊，怎么实验小分子水呢？小分子水有一个效果，就是水乳交融，拿两个水盘、碟子。模啊，一个倒自来水，一个倒小分子水，然后你沙拉油把它滴滴看，滴到自来水就一个油壶在那边，滴到那个小分子水滴的时候，瞬间就爽起了，小分子水有这个效果。第二个泡茶，自来水泡茶，经固在有茶的颜色，用小分子水泡茶泡下去，很快就浓了，很快就有颜色出来了，因为它穿透的力量很大。啊，至于怎么取得呢？天然的雄厚啦，因为普里那个本山那个水都是小分子水，那个都矿山呢，地下水那个都后面有很高的山下来的，那个都是小分子水。还有我们山上大杯水那个是小分子水，能量很高，真的有效，真的有效。
啊，不然你就自己共振自己吧，请多来念佛吧。哈哈，欸，念佛那个就是一个功，那个很棒哦，那个是很棒的，大家试试看。请问一下，那个大分子的水啊，用什么样的方式可以改成像改成一种小分子的水？就是用这个科技，把它共振就好了。远红外线，它的频率就是地球震动的频率。哦，但会不会恢复到原来的？会啊，会啊，会啊。那多久的时间？啊，假如你看你共振的时间，假如一个水分子到我们的嘴巴，经过深山的时间越久，那个水分子从下雨过来，从表面然后渗到土壤，经过那个大山，经年累月好几个月跑到这边，这个共振的时间这么长，它的水分子的角度几乎变成永久磁碟，持续住了，所以保持很久。一般商业化的什么金字塔机，那个共振大概半个小时又恢复原状了，天然的雄厚了，那个共振的。大家还有问题吗？那请问刚刚提到说宿便大概在六成公里以内还是以外？我们检查的时候怎么都看不到？最常见的大部分宿便都在那个肛门算起左边这边，因为我们的细菌在靠近肛门这边都比较坏菌比较多，都是厌氧的，都喜欢吃氨基酸的。那些糖喜欢吃糖的细菌都在近端，因为那个糖都被好细菌吃光了，所以我们的好菌坏菌分两边，比较上端的是好菌，小肠的、右侧大肠的大部分。不过这不尽然哦，你假如吃很多抗生素就没有了，吃很多肉类过多也没有了，因为它都是用氨基酸来代谢的话，会产生很恶臭的那些东西，所以尽量蛋白质真跟大家讲不要太多，即使是吃植物，豆类吃太多也是养了很多坏菌啊，适当就好。谢谢。这里有个问题，王医师哈，那个牛奶不好对不对？那婴儿如果说没有母奶的话，婴儿要吃什么比较好？要吃牛奶的话，你一定要精挑细算，不要吃工厂化的牛奶。你一定要看产地，是不是？我们以前都以为牛都阿尔卑斯山的草原，北海都是草原。现在的牛奶的制造过程都是工厂化，你以为牛放出去吃草？没那回事，每只牛都关起来，每只牛都打点滴、打荷尔蒙，每只牛24小时吸奶的机器都照在那个奶头，这样一直制造，结果过多不正常的荷尔蒙残留在里面，所以这个就像青菜很好，可是加了很多农药，你怎么了得呢？所以一定要有机，这个制造的过程要去了解。所以美国有一群反对牛奶的，因为这个是大多是美国人做出来的这种工厂化食品工厂化的后遗症啊。50年前大概不是这样，现在为了大量制造，为了一个贪字，一个商业利益，无所不用其极，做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像那养鸡，养到那鸡都不能动，好可怜。你们去看，鸡都不能动啊，生下来就连移动都没有办法移动啊，两只腿软掉了啊。现在人类是这样弄啊，很可怕，只为了赚钱而已，什么都加，什么瘦肉精，什么都跟你来，很可怕。就是进食这种科技用错地方了，怎么用到这个？为了要赚钱啊，加了不该加的东西，结果普遍的大众就这样吃，也不知道得很多病，得什么病要花很多的社会资源，将来会得病得癌症，不是要花很多健保的钱啊，花光光啊，钱是他们赚去，后面他们都要花钱，这样很不偿失。所以要呼吁大众一定要有这个头脑智慧，我们要整个改那个整个教育要散布出去。第一个，不要吃动物性的饮食，尽量不要，真的不要，很可怕哦。清朝时代乾隆皇帝的那时候的肉不是这样啊，民国100年肉已经变成这样，全世界都是如此，大家会得很多病的啊。所以你刚刚说牛奶这个不晓得有没有有机养殖的牛啊，不晓得，因为那个不符合成本啊，你不自己吃，没有那个环境啊，没有那个环境啊，都工厂化，没有办法。这种来源得不到有机的黄豆，现在黄豆都还是那个基因改造的，那个将来都会可怕的。很多的那个植物，他们基因改造，虽然是植物也是吃素，可是你们基因怪怪的，不怕巴拉圭，
不怕巴拉圭，因为他们要方便嘛，反正这个谷物啊，他不怕巴拉圭，巴拉圭杀了可以，那个稻米还在啊，可是草都死了，除草好方便就撒巴拉圭，结果那种基因改造撒了好多过量的巴拉圭啊，就是那个带那个所谓的带药性啊，很毒的东西啊。那为了科技也扁担就是这样做啊，那个科技那个改基因改造就是这样啊，他们就会科学家就做出这种东西，放了某一个基因在这个种子在植物改改改，不怕巴拉圭，巴拉圭毒不死这些植物，科技用错地方了，所以很可怕，太聪明了。所以有机无农药这种观念一定要推广，有机的养殖，畜牧牛不要这样用工厂化。大家网络上很多照片都可以看，那个牛好可怜啊，生下来一辈子就在那个笼子到死亡，死了以后内脏还嘎嘎当饲料给他的同伴吃，哎，他们这个都有影片啊，牛吃牛呢，现在是这样，很可怕。所以尽量不要，我都鼓吹不要吃动物性的来源，不要吃，哎，都污染的，被污染的，哦，啊，蛋白质可以用其他植物的蛋白来取代，哎，我强烈建议这样。大肠水稻啊，那个是最早是在1920年代德国人发明的洗肠，那早期的就是把那个大肠的毒素洗掉，的确有，还有有的灌咖啡，不过那个是早期的知识，现在我都不鼓励，我鼓励大家养好菌，我们一定要不能把那个微生态破坏，你一定要养你自己的好菌，你妈妈给你的那些酵素很重要，那个酵素还帮你分解很多很多的那个糖质营养素，那个不要用那种灌肠，又何况有那个是卖那个机器灌咖啡灌什么，有人灌破的，我们已经开过四个了，这几年来那个水疗啊灌咖那个大肠都灌破，有一个往生，有一个往生啊，这个水疗这个那个是不现代医学不被赞同了，那个是1920年代呢，90年前的事情啊。德国人首先推广，那听说很多贵妇人也都这样灌，不用不用，我们只要吃素养一些好菌，那个一样会健康的，那个很危险，不要灌肠。好，谢谢阿弥陀佛。我一个妹妹哈，她现在就是在打那个西甘甘岛素了。啊，甘岛素。啊，她说她现在就是说要打24次嘛哈，那医生就是说建议她，我是建议她是吃素嘛哈。嗯。她是跟我说，哎，医生说这样不够营养啊哈，要吃鱼肉那些，那所以我想请教王医师这样。不能吃的，因为我刚刚不是。哎，谢谢。鱼污染最严重，在这里淡水鱼的污染非常严重，很严重，而且你不连这边的近海的鱼都不能吃了，蛤蟆啊、蛤类啊那个都不能吃了，沙巴鱼都不能吃，那个污染物太严重了。你我就是说，乾隆皇帝、清朝时代的鱼大概可以，而现在的鱼不行啊，污染太严重了，太多污染物、致癌物了，真的，我们这个污染太严重了。植物的营养都比那个还好呢，我有那个表，苯丙氨酸，这个可怕的，你看看，鱼呀，啊，通通是鱼，给大家看，鱼哦，通通是鱼，上面鱼，下面鱼，下面鱼，下面鱼，那大家看这个成分，会致癌的苯丙氨，你只要鱼是不是要煎啊？你煎下去，你看这个都会变致癌物，营养是营养，可是有负面的哈，所以很可怕，这个我特别去收集的。各种鱼，啊，各种鱼含的那个丙氨酸、苯丙氨酸的含量很高。当然，这个需要这个，可是这个一加的，我刚刚讲过会变致癌物吗？会变致癌物，会变致癌物，有没有？苯丙氨酸、L-phenylalanine，会中毒啦，不然你就生吃，鱼生吃，没有人这样了。第一个污染太严重，营养但是要付出代价。其实我们很多病都是营养过多了，制造很多废弃物，营养过多。嗯，杀猪的影片好可怕。这是台鸡，鸡肉麦当劳那个鸡块是这样来的。
我们在做切切好快哦，就是割一刀就丢在里面，然后呢还没有死就进去脱毛，哎嘎嘎，然后肌肉就出来了，哦一堆，好可怕哦。那有杀猪的更可怕，还有杀牛的更可怕，杀牛一刀，你看啊死了，就死了。那猪你看长得这么可爱，很残忍的、啊，我们人类很残忍，为了要吃猪，一刀就死了。还有那个牛，这个是不是？这个好可怜啊！那股在外国在杀牛，好快哦，都变成汉堡，美味的代价。我跟大家强调，我们的牛奶，除非你那个掌握的来源，不然牛奶会污染很多很多不好的东西，因为他们的制造过程不太人道。我们以为牛是阿尔卑斯山草原哦，吃草，才没那回事。现在牛不吃草了哦。牛吃那个饲料，又吃牛骨头，吃牛内脏，然后为了要生产多一点，都打荷尔蒙，那个荷尔蒙会留在我们的那个乳制品里面，造成我们很多疾病，乳癌这么多，那个都跟这个有关，就是现代的生产那个工厂化，我们以为是阿尔卑斯山啊、北海道那个吃草的，没那回事，完全没有，结果产生。那个牛的微生物产生病变，产生很可怕的一种大肠杆菌，结果大粪便污染的那个牛肉饼，造成得大肠杆菌死亡的病例。那德国人还怪说是西班牙的小黄瓜，才不是，是那个一忘掉那个编码那个大肠杆菌变很毒的一种大肠杆菌。大肠杆菌都是不好的哦，大肠杆菌没有好菌，不算好菌哦。大肠杆菌绝对很少哈，大肠杆菌一点都不能吃，大肠杆菌是坏蛋哦，是毒菌，是坏菌，其他的细菌还好，我们食物有大肠杆菌污染那个都会很厉害的，会中毒的，大肠杆菌是不好的东西，身体很少，虽然叫大肠杆菌，其实在大肠很少，这个解疑，有人说啊，维他命吃素的人维他命缺乏。因为维他命是要谷氨酸，不，的确不存于素食物料，包括豆类都没有。但是，我们需要的不多了，因为我们需要这个不多，所以一般很少的会维他命缺乏。啊，比较有的维他命 B12 的话，大概这个大家可以吃这个全麦、糙米、海藻。就可以补充过来，所以我们几乎都有这样吃，所以吃素的人不会贫血，不会维他命 B12 缺乏，不会。啊，不吃肉可以营养吗？肉蛋奶很可怕，现在已经晓得，刚刚讲的，这个都现代的那个，每天只要吃这么多动物蛋白，就会产生很多问题，而且会促进肿瘤的生长。那蛋白质里面，这个我特别去括下来的，就是100公克里面有多少公克的蛋白质。像这个都20几，那为什么我列出这个呢？通通在20以上呢？牛肉才18%，我们认为很营养的肉类叫做牛肉，每100公克才18公克。我列出来的这几个东西都比牛肉单位重量还多哈，豆谷、米肠、红豆啊，拢有，花生，同样重量的花生比同样重量的牛肉的蛋白质还高。事实是如此，啊，再来说会缺钙，你那吃素长不高，骨骼会怎么样？没这回事哈、哦。黑芝麻，你看这么多高钙，这么黄豆、山芹菜、黑甜菜、芥蓝菜、洋菜，哎，薄荷这么多钙啊。铁也是一样哈、哦，铁不会缺铁的，紫菜、花生、黑芝麻都很高，黄帝豆不会贫血的。啊，这个是痛风，我常常讲。吃一磅牛肉会产生14公克，就是14000 mL 的尿酸。那正常的血液大概100cc 是7.2 mL， 你吃65公斤就好了。所以你身体这样算一算，身体能容纳多少尿酸呢？360啊！结果你吃10000多，怎么办呢、啊？这些会积在你体内，产生尿酸哈，
所以尿酸很多这种废弃物堆积的病就是这样，不要吃。这救命饮食，这最近很有名的那个肉蛋奶，这位科学家一直在劝人，在美国劝人要吃素吃素，他一直在写这个书哈，酪蛋白，牛奶里面酪蛋白不要哈，这个会致癌的，会致癌的，酪蛋白很可怕，牛奶呢这个哎，现在牛奶都不太好哦，尽量不要吃，不要吃，这个都有素吃素的都比较健康，好。请问还有人问？我们吃素者、有环境的因素啊，现在就是提出来看有没有办法解决。好，一个我们吃素都免不了到塑料店去买一些素食。哦，塑料不太好。跟塑料店呢、有些报纸说里面加荤食，你看不出来。这个的确事实哦。我们、第二个问题哈、蔬菜很好了哈、但是现在蔬菜卖相好的。农药都是喷农药，哎，农药对。那怎么办？就是自求多福了，有机物农药。刚塑料里面加荤的的确有哈、我的跟我合作的那个实验室啊，去台北不是，他台北实验室去那个塑料拿来分析，一半以上里面有动物成分，哎，那个 DNA 做得出来。我们那个实验室蛮厉害的，就是。那个可以验出这个，还可以验出这个茶是台湾的还是台湾的，都验得出来。因为台湾的茶的 DNA 跟大陆的不一样，现在用 DNA 都验得出来，微量检验。啊，的确，你讲的没错，塑料尽量买啦，要来带动我染黑的、荤的，的确有动物成分，的确有，尤其那个很多动物胶啦会加在里面。像那塑料很多加很多动物胶，那你就吃到荤的了。我们消费者要要求食物的供应者，请他们尽量做叫做有机无农药的耕种。虽然产量比较少，但是是自然法则，啊，比较贵的安尼无要紧。哦，啊，可是很难，因为有机耕种的认证在台湾几乎办不掉。我有去调查，要六个条件，第一个这个。土地要做有机耕种，一定要废耕三年，未使种两件废耕。然后第二个条件，表土有污染，要挖掉六公尺，那公丘要挖掉。啊，挖掉就看面怎，要去买认证合格的国外的有机土，阿尔卑斯山还是加拿大的森林那种覆植土盖。第四，灌溉的水不能用自来水，里面有氯。第五。在工作农场里面的农耕机要用电动的。第六最难，有机农场方圆30公里里面不能有任何工厂。哇，台湾那我就跟说这，所以我们只能称为低污染的。啊，的确农药这个大家要小心，农药就是自由基啊，很可怕。啊，这个我们本身是很好，但是加的不好的东西。大家还有问题吗？好，请问。王医生，我想请问一下，像那个小分子的水，你会建议我们日常生活中如何取得呢？日常生活中啊，最快方法就是大杯水，那个是小分子水，那一般就是矿泉水啦。那矿泉水就是看你那个共振的时间强不强。一般的金字塔的那个小分子水机，那个共振的话，大概抖出来它半点钟就失效啊。啊，一般你可以买那个活瓷杯，那个也可以，活瓷杯。啊，最快的话，不然你就很大颗的水晶哦，现在很贵。那背长蛋也可以。啊，最快的方法就是天然的，玻璃的水是小分子水。我们林业山那个是小分子水，因为那个从山上流下，那个都共振的水，很甜，小分子水很甜，欸、很甜，足甜的，那个味道不一样。那个王师，我再请教一个问题哈、哦。我现在是吃素嘛哈、哎，那现在就是，我现在那个血红素才8.2嘛哈、那就是、为什么血红素会不见？我也不知道嘞，那去检查医生也，你看骨髓，只是是不是我肝里面他说有一个瘤，水瘤这样子的关系？应该就是贫血，要么就是损失太多，要么就是工厂不行，就骨髓不行，要么就原料不够，这三个你去。前段、中段看看是工厂不行，就骨髓有问题，那要抽骨髓。那、假如损失太多，就看哪里漏掉。
啊，原料不够，你就要多吃铁剂等等，要去找原因。但是吃铁剂呢，有时候胃会痛。对啊，所以刚刚不是跟你讲天然的雄厚，我不是刚刚有那个天然的、哦、那个、哦、铁剂在这里，这个我常常印给病人。那什么的吃什么铁质会比较多，可以补充？紫菜、花生、黑芝麻，你讲，这个都很高，这个都比我们一般西药的铁剂加的微足多诶。我都印章这一张给病人，你去天天吃海苔，天天吃南瓜子、麦片，这个都不难吃啊，这个比吃铁质啊。黑芝麻真的很好，里面的亚麻仁酸很好，就是补充这个就有铁剂的。大家不妨从这个水哈，我觉得恢复最快是从水啊，因为我们人体 70% 都是水，请大家从这个水下手，那个恢复健康最快。喝好的水，喝小分子水，喝大杯水，然后赶快流汗，那个在清除脏东西很快，你一次喝2000cc， 流2000cc 最快，那个恢复疲劳很快。你人类的时候压榨啊，那个都是累积很多脑部的那个自由基，赶快把它清掉，效果很好。流汗啊，水就是那么妙，你可以把它变化，可以加工的，把它那个能量弄好一点。这一章的意义就是说，其实心最重要了，真的，你可以把你的身上的 70% 的水分子共振的非常好，真的非常有效，这个要自己去实验哦。亚麻仁油，对，就是空腹喝那个亚麻仁油啊。为什么要空腹？你就混在一起吃。卖的人就是说叫我们要喝三十。亚麻仁油，黑芝麻就有了。啊？黑芝麻就有了。真啊？可是我喝了大概3天，就是肠胃都不太好，一直会拉肚子，然后拉肚子就不用这样吃了，不用这样吃。不用这样吃哦。可是我们已经买了，怎么办？哇！我是觉得中庸之道，不是一个东西好就猛吃啊。你那好水那一直灌也会水中毒啊，均匀什么都要吃哦。你看今天那个好多样啊，不要只吃一种啊，不要这样子。哦，好，过量的谢谢，过量都不好。哦，谢谢。癌症的病人一定要吃素哦，癌症的病人，老和尚特别交代，一定要那个没有讨价还价，那不然很难好，那免疫系统很难恢复，杀手细胞跟巨噬细胞好不起来，你癌症好不了，癌症要好真的要靠这个。癌症要好靠这个，很难靠化疗治好的，我们这么久很难都是靠自己的免疫系统自己去对付自己的癌细胞。那以前的那个增强免疫的这些菇，就是经由汤汁营养素的作用，还是提升免疫系统，就提升刚刚讲的这些，的确这些特殊的营养品可以增强免疫系统，免疫系统过于不及都不对，过于不及都不对，中庸刚刚好，太过的话一直 找人打架会产生自体免疫疾病，太弱的话很容易受到外界的感染，很容易感染禽流感什么什么癌症，中庸之道，过于不及都不对，免疫系统是调节。王医师请教一下，那个小分子水啊，可就是说你加热以后不会损坏的，那个是磁场的关系，跟加热没有关。哦，没有关系。不一定要生饮啊。不一定。哦，不会破坏它结构啦。不会， okay. 它是一种磁场，但是、哦、当然会锐变的啦。但是假如它因为水分子，刚刚讲过，水分子是有极性的，有南北极的，水分子有南北极的，它一直把它排列得很好的话，那个效果会很好，天然的雄厚了。一般的人工加工的那个。才加工磁场那么小，才加工几个钟头，虽然可以维持一定的方向，它的氢氧键张开的程度很快的又恢复。其实它是刺激，再讲细一点，就是刺激氢离子最表面的那个电子那个电位把它升高了，是这样的。我们那个电子到那个细到那原子核的那个把它位阶再弄高，是这样的。磁场的效应这样，啊，这种共振的技术就是这样发现的。他们物理的现象，除了物理现象，很多这个我今天还没有完全拿出来。很多物理的现象，很多呢那个生物的现象，通通有效果。人体嘿，这个水很多很多，
某些地方的泉水可以治病，就是这样哈。某些这个世界各地都有这种报道，那个泉水可以治病，就是小分子水加微量元素，就是这样，效果立竿见影。啊，这个只是我今天提供大家一些观念了、啊。我长期有那个胃食道逆流啊，那上次我门诊有买那个益菌素92，可以长期空腹吃吗？空腹吃没有关系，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哦，好，谢谢。保持好菌，养好的不要再把它消灭了，不要再吃任何抗生素。一吃就又杀光了。王医师，我再请问一下，就是说我们自己做那个酵素啊，水果酵素那个，对人体可以哦？你怎么做？就是有很多水果，然后加蜂蜜啊、水啊，然后下去让它自然发酵。好，我晓得。其实不用做了，你只要吃五种水果就好了。第一，真的酵素最多的奇异果、木瓜、往来、金蕉。番茄哦，只要吃这几个就酵素就够了，不用做了，买现成的。我们的确需要酵素啊，我刚刚讲过，真正需要的是细菌的酵素，没有这些酵素自己花功夫分泌酵素来消化我们的食物，就耗能量哎啊，就撩缸哎，所以先利用这些植物酵素把它分解，我们来吸收比较较先缸哎，酵素的确迄落有效，嗯，啊，我们最耗掉酵素的，人体刚刚讲过很多酵素，好几千种嘛，最耗酵素的就是脑，所以脑胡思乱想的话就不差，浪费很多，哦，那个对身体很不好，心神不宁的、不安的，那个身体背后很难很难，因为耗掉太多的酵素，耗掉太多的微量元素，损耗太多了，脑呢还是脑。脑哈，你即使是睡觉睡而不眠，还是一直叽叽嘎嘎，一直在耗能量。脑最厉害哦，脑。我们有做测量嘛，单位重量的器官里面，微量元素最多的就是脑细胞，脑。损耗太多，肝脏次之，胰脏次之，那些脏器哈，脑很损很耗这个润滑油啦，这样讲润滑油，一点点就有效。那微量元素几乎现在都存在于自然界海里面的海苔，海我们吃素嘛，或者是深山里面野生的东西，野生的那个植物，野生会吸收这个地方的那个微量元素 keep it like that， 野生的那个什么枝啊什么枝都有这个效果，但是不用多，微量元素不用多，一点点就好了。那我们一般在治疗病人都会一个礼拜打两次嘛，加在点滴一 cc 而已，一次一个礼拜两 cc， 我们有那个药物的那个微量元素，那市面上也有在卖那个微量元素，就减没很难吃，一瓶1400，一次滴一滴，一个礼拜滴两次就好了，都有这种商品。刚刚我讲的，王医师请教哈，我是在电视上看到的，说净化肝胆的那个方式是那个柠檬汁还有橄榄油哈。直接喝下去，说会把那个什么结石的都排出来。我不晓得王医师对这个有没有什么看法跟提示？有人说吃青苹果加泻药，这个好多。胆结石那个的确是我们肝脏的一些渣留在那个胆管里面，万一排不出来了，卡在那边会引起急性胆囊炎哦。因为胆跟肾不一样，肾还可以碎石，胆比较难。那你刚刚讲的那个方法是民间有这种方法，就是吃绿苹果，然后吃很厉害的泻药，把它挤出来排出来。听说可以看到很多胆结石，我是个人没有经验过，不能证实这个方法好不好。我看还是找医生掏出来好了呢。刚刚这位先生，因为听说那个菇类有很强的吸附那个辐射的能力跟重金属的能力。哦，当然你不能那个养菇的那个不能有污染，你那讲的是污染，嘿，医学界已经这个没有反对这样，那些该耐我们的指引没有说菇类不能吃，哎，而且菇太多种菇了，太多种菇了，啊，的确很多有疗效，不能说菇类不能吃，这样这句话不成立哦。某些菇也许不能吃，也许这样，
草菇就不能吃了。嗯，草菇里面有一个蛋白质凝集毒素，吃太多中风。还有香菇的那个饼也不要吃了，也会这样。香菇的饼，香菇吃那个帽子好了，那个饼尽量不要吃，那个没有人吃。可是我们常常拿去当塑料，有一个那个蛋白质凝集毒素，会中风。那日本人研究出来的，嗯，草菇也有。王医师，我请问你哈，我现在的现代的人哈，好像有比较多那个痔疮的问题。啊，如果痔疮没有很大问题的话，都不会去处理它。啊，如果痔疮久的话，跟那个大肠癌或是大肠息肉有关系吗？好，痔疮跟大肠息肉跟大肠癌绝对没关。痔疮的病变跟肝脏有关，跟大家解释。痔疮是反映肝脏，我们的肝脏每天由每个细胞都要做一件事情，把肝糖经由酵素分解为葡萄糖，送到全身各个细胞当能量使用，就送到细胞里面粒线体。那晚上11点至清晨2点3点，这个用耗掉的那个肝细胞要把肝葡萄糖再合成肝糖，啊，明天早上起来再用。作息有问题的人，睡而不眠、熬夜的人，一两天没关系。长期一直肝脏 要合成肝糖，你又不让它合成，一直在耗掉葡萄糖，久而久之，这个肝细胞会受伤，会产生功能的障碍。有四个症状会出现，就是会影响到肝脏的解毒功能。我们的解剖学构造，从嘴巴、食道、胃、小肠到大肠到肛门。从嘴巴到肛门，所有的血液一定要经过肝门静脉，由肝脏解毒，那个吸收的东西才能进到体内。那因为你熬夜等等，肝脏的这样的肝细胞受损，肝糖不够，这些解毒功能会出现问题，会有障碍。渐渐的，这些毒素会借给周边，会有四个症状：发炎的症状，肝脏在熬夜，得口干舌燥。处于发炎，因为毒素聚在这边。第二个，肝脏肿胀的神经从我们的人体传上去，刚好经过颈椎，跑到脑的垂直，所以人没有办法觉得肝脏痛。但是这个讯号一直经由颈椎，肝脏不舒服的症状是两个肩膀就酸哎，肩膀会酸。再来，等啊等多，胃肠的这些小肠的这些毒素。因为经由肝脏没有办法有效解毒，这个这等啊等多，造成蠕动障碍，会有一个这个所在胸胁苦满感。第四个就是痔疮的血液没有办法回去，脚床的老血，脚床的痛，肛门痔疮的流血。所以痔疮的症状是肝脏的问题。我讲的只是作息哦，暗下熬夜等等。假如饮食又没有注意，吃到燥或者热的，麻油、姜酒、辣椒、蒜头。姜母鸭、羊肉炉、油炸的花生等等，这些食物的属性吃进去，会使肝门静脉缩卡死，结果解毒功能更糟糕，会让你火上加油哦。吃麻油鸡安尼，你干呢？那怎么对治呢？最强的素食里面最强的对治的方法就是西瓜皮，西瓜的那个绿色那皮，我吃薄薄的效果好。第二个苦瓜。第二名是苦瓜，第三名椰子水，再来萝卜，笋丝等等那些。熊强最寒的、最寒性的是西瓜皮、西瓜皮，绿色的那个，不是黄色那个，那个有药效做过。竹笋也有效，竹笋哈、哦，卖八卡哈，提香滴出来，那几滴汁也是效果很好。竹笋卖八卡，那个很强的效果。啊，上的呢，在植物里面第一名叫做榴莲呢。对的，那奶鸡营养，哦，这个都很对的。你啊，刚刚我讲到遇到那些症状，你要吃对东西啊，不要反效果。我家的龟缩起来，那个太燥太热龟，那个发炎很厉害啊。假如太寒的话，就是会老啊呢。这个是对食物一些属性，要了解。啊不，哦，我爱吃辣椒，哦，西瓜搁吃一个，这样对治。呵呵不要极端了，还是中庸之道了，不要极端哦。这是就痔疮，我告诉你的一些常识。痔疮的不舒服是你的肝脏在拉警报，
你再不注意，继续熬夜下去，少了的脂肪肝啊，啊，最忌讳一般没有那个的，半暝啊，啉酒那个很快这个肝脏就坏了，半暝啊在啉酒那个熬夜在喝酒了，肝脏又没有休息，又要喝很多酒精，让它那个很快就脂肪肝肝硬化，啊，肝脏一旦坏掉很难补回来哦，没有取代的，肾脏还可以洗肾，心脏还有那个一个膜，肝脏没有啊。现在唯一的脏器肝脏没有，没有取代的东西呢，没有洗肝的，坏掉就坏掉了，这是保肝呢、啊。可以的话尽量不要熬夜，但是精进用功例外哦，那个没有在这个，那个没有在这个，嘿，哎，没有说我们凌晨三四两点四十九分会，那个另回事哦，那个不一样哦，嘿。那我的意思说，是不是可以请大夫跟我们举几样，就是排除法不要吃的，这样我们在选择上会比较快一点。硬心啊，导入魔脚。导入硬心啊，魔脚。哦啊，一般的蔬菜啊，果就是一般的。那个菌不一样，那个是有黄菊毒素，豆瓣酱不要。哎，那个肝脏不好，真的肝脏不好吃的哦，你会恶化肝功能。我癌症的病人都这些都不能吃，硬心啊，导入这个通通臭豆腐都不能吃。哎，那个毒素很多，会增加肝脏的负担。嘿，魔脚，硬心啊，导入臭豆腐、豆瓣酱。酱油嘛，买的里面也有那个污染呢、啊。酱油也是发酵的菌。苦瓜，把硬皮拿掉。我是说，吃一点点，偶尔吃一点，不要一直常吃的，不要有这个习性呢。爱加这个豆瓣酱，没弄爱那个不好，那个肝脏会受损。真的哦，那黄菊毒素很毒的。嗯，那种菌不是好菌。吃罗汉斋就好了，吃那个都没事。我们老上开始啊，那个供养过的都不怕了。还有问题吗？没有，就要交棒。阿弥陀佛。